男人回到地球毁灭前的第一件事，居然是倾尽所有资源修复了一支损坏的毛笔，而只有他知道，这支毛笔是传说中的双 S 级道具，能够让他获得隐藏中的武圣体质。时间回到之前，一款名为《战网》的游戏迅速风靡全球。起初，它还只是个再寻常不过的游戏而已。但太空联盟的出现改变了这一切，游戏成为了现实。如果在游戏中丧生，那么现实中也会失去生命，而且排名靠后的国家会遭到怪物们的摧毁。这俨然成为了一场名为生存的斗争。如今地球上已然只剩下10个国家，他们即将面临生死存亡的最后时刻，因为他们需要抵御末日怪物的入侵。然而面对如此强大的怪物，即使参与对抗的玩家众多，可他们在怪物面前也只不过宛如蝼蚁一般渺小，仅仅一击就能将整支队伍瞬间消灭。但一个男人的出现扭转了局势，只见其将力量凝聚于手心，随后朝着怪物挥出全力一击，伴随着一阵剧烈的震动传来，前方响起了防御成功的提示，而他便是被人们称为武圣的男人圣之寒。虽然他以断臂的代价取得了胜利，但功劳却被金发大叔所占据。M 国第一工会会长，世界排名第1的玩家巴伦威廉姆斯。与此同时，只见圣女连忙朝着男人进行了治疗。虽然独自战胜怪物的男人非常了不起，但身为会长的他岂能容忍手下大放异彩？于是他招呼队友独吞了这场 BOSS 战获得的奖励。即使剩下的队友对此极为不满，但他们也无可奈何，毕竟他如今可是全人类最后的希望。而会长也解释了不给男人分享奖励的原因，因为他并不是烂国人。显然男人早已对此习以为常，即使他拥有3S 级别的技能，甚至是身处世界排名第7的位置，但因为他并不是烂国人，所以遭到了人们的各种无视和歧视。不过比起这些，更令他备受折磨的是 H 国如今只剩下他一人。就在男人的胳膊即将恢复之际，只见前方传来了任务结束通知， M 国防御成功， Z 国防御成功，其余的8个国家都以失败而告终。然而胜利条件必须是玩家生存1半以上，很显然人类失败了。如今到了人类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刻，他们必须击败乌鲁克才能获得生存下去的希望。闻此，圣女当即建议会长，如果面对的是乌鲁克，那就需要致寒的帮助，毕竟上次就是靠他才击败了那只怪物的。可还没等他说完，会长便决定了前去应对的人选。伴随着一道白光的浮现，只见一只巨大的乌鲁克便赫然出现在众人眼前。与此同时，会长当即爆发出全身的力量，紧接着一股雷霆之力便漂浮在他周围。可就在他朝着怪物猛然攻去时，下一秒一道黑影闪过，随后便传来了会长阵亡的消息。见此，众人当即陷入了恐慌之中。不到片刻，所有的人类都被消灭得一干二净。伴随着怪物最后挥下巨斧，前方传来了游戏结束的通知，人类被分类为毫无价值的物种。太空联盟决定删除人类。随后，人类周围不断出现黑色物质，紧接着便将他们瞬间吞噬，世界最终迎来了毁灭。就连男人也是这么想的。可就在下一秒，前方传来了错误提示，还有一个人类存活，居然是男人的无名神功抵抗了删除。就连太空联盟都对此感到非常意外，如果他能早点知道无名神功的真谜，那么 H 国也就不会遭到毁灭了，同时能够守护最重要的人们。与此同时，太空联盟的众神对男人有了兴趣，并经过投票给予了男人再次挑战的机会。伴随着视线的模糊，等到男人再次睁开双眼，竟发现自己回到了游戏开始之前。看起来这是个不错的机会，如果能够好好利用上一世积累的经验的话，那就一定能够改变未来，不是必须改变未来。这一次他将要守护好一切，因为他亲眼见证了世界走向毁灭。而如今他回来了。就在太空联盟刚刚出现时， H 国表现的都还非常稳定，在世界玩家排名中有11位是被认为最强的存在，而其中排名第3的便是来自 H 国的玩家剑王尹世珍。H 国因为有他的存在，所以其地位一直无法被各国撼动。可有一天，剑王突然宣布要加入倔国的新卫队，这是 H 国有史以来最令人震惊的消息。而男人便是刚好回到了这天。在他的印象中，自从剑王离开之后， H 国在战网的排名便一落千丈。因为剑王的离开，所以 H 国最终也遭到了毁灭。而这样的家伙居然是他的姐夫。他不懂为何姐姐会爱上这种家伙，如果姐姐还活着的话，是否会有所不同呢？不过现在并不是思考这种问题的时候。如今他的状态属性都低得不堪入目，但这也是合乎情理的，毕竟之前的男人一直都在虚度光阴，因为他并不知道这个天赋到底有多厉害。在这个世界中，虽然年满18的人类都会成为玩家，但能够觉醒天赋的人类只占极少数。当他的天赋被评为最低级的 F 时，他便开始了虚度光阴的生活。而当时的他并不知道，这技能的真正价值只有在觉醒之后才能体现出来。不过现在的他非常疑惑，为何只拥有等级1的属性值，但却显示自己为等级2？
而他忽然想起，似乎是因为自己误喝了经验值，所以才导致了升级。不过这是什么？为何会有10万的业绩分数？他并不记得自己做出了什么伟大的成就，难道会是因为回归所以产生了变化吗？就在这时，一旁的业绩积分交换券吸引了他的注意，能够开启业绩商店，看起来就好像是专属于男人的特别道具。于是他便果断将其使用。下一秒，只见业绩商店赫然显示在他面前，看来这好像是通过提升商店等级来追加道具的。随后他便将商店等级提升到了4级，而下一秒，前方传来提示，增加项目紧急修复，能够将不完整的道具修复到完整状态。此刻，男人再也掩饰不住内心的喜悦，随后他便来到了游戏房内。虽然这是剑王留下来的东西，但托他的福，如今的男人可以好好享受一番。紧接着他便拿出了自己的第一个道具——损坏的毛笔。伴随着男人使用了紧急修复，下一秒，损坏的毛笔便被修复成功。这下准备工作就完成了。双 S 级道具，东方朔的笔。与此同时，江南青铜联赛的新手教程即将开始，望着所剩不多的时间，于是男人当即呼唤出了状态窗口，紧接着便开始在窗口上书写起来。在过去，他之所以被称为武圣是有原因的，这支笔能够将所有属性合并为武力值，只有使用这支笔写下那2个字，他就能够获得传说中的武圣体质。伴随着一股强大的力量缓缓汇聚，只见窗口上的属性正不断跳动。与此同时，比赛倒计时结束，下一秒，他便被传送到了战网里面。而这次的任务便是生存，从斗兽场里的怪物和玩家手中存活下来。当玩家剩余一半时，生存战便会自动结束。居然会是斗兽场吗？不过此时的他更在乎自己是否得到了武圣体质。在经过一番查看之后，男人这才松了一口气。而他不仅获得了武圣体质，甚至完成了独特技能成就，业绩增加1万。看起来又见面了，老朋友。而这仅仅只是习得无名神功的开始。不过他只要拥有了这个，就能够轻松通过这场比赛。就在这时，窗口传来提示，男人没有使用连接器进行游戏，不使用连接器将会承受游戏中的痛苦。而他忽然想起，剑王留下来的连接器可是能够减少 99% 痛觉的高端产品，不过现在还没必要使用那种东西。与此同时，前方传来限定任务提示，在新手教程中获得第1名，奖励1000业绩。只要拥有了武圣体质，那么他就能够轻而易举地做到。伴随着游戏的开始，只见其身后一道人影闪过，正当他以为将男人拿下时，下一秒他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男人只用2根手指就将其抵挡下来。那么接下来就该轮到他进攻了。画面一转，时间回到杜鹤葵进攻之前，此刻的他正准备在比赛中大放异彩。毕竟江南青铜联赛可是各大公会的新星们首次亮相的舞台。公会，一个培养和管理玩家的地方，他们能够在联赛初期就培养出强大的玩家。而他隶属于2星公会，是由2星集团直接运行的公会。他以拥有众多明日之星而闻名于世。杜鹤葵在拿到1级天赋敏捷之后，便加入了该公会。在这个世界中，可是有极少数人能够获得极天赋的，所以他有很大的概率可以挤进前50名。而在这一群参赛者中，他一眼就注意到了那个身穿白色背心的男人，看起来就与这里的参赛者格格不入。于是他当即对其发起了进攻，但他没有想到，男人居然只用2根手指就将其阻挡下来。要知道，这可是敏捷唯一的速度。随后只见男人随手将其弹开，仅凭这点天赋就敢来参加这场比赛吗？而他却是一脸难以置信，你居然在无视我的1级天赋吗？当然，男人对此表示肯定。闻此，他当即解放了自己的所有实力。下一秒，只见人影已然出现在男人面前，而男人却是侧身躲过这一击。伴随着他的连续进攻，男人都非常熟练地将其躲过。虽然他的速度比男人要快上不少，但前世的男人早已经历过大大小小的战斗，而他的攻击轨迹太过单一，男人甚至能够判断他的动向。就在他朝着男人挥出全力一击时，只见男人一掌便将其手中的长剑击飞，而后顺势将他接住，紧接着一剑就将其当场洞穿。虽然他嘴上说着下次绝不会放过男人，但只有男人知道，没有下次了。伴随着玩家的消失，男人手中的长剑也缓缓消散。如今热身已经结束，要想拿到第1名的话，就需要击杀5人以上。而就如同预想中的那样，没有人会选择怪物作为对手。在战网中，除了玩家之外，还有怪物的存在，但只有击杀10只怪物才约等于击杀了1名玩家，所以大部分玩家在一开始都只会选择玩家作为对手，特别是像乌鲁克这种成群结队的怪物，没有人会选择他们作为对手。而在这时，前方传来新的任务，消灭乌鲁克群，击杀30只怪物，奖励500业绩。虽然这是件吃力不讨好的事情，但业绩的奖励居然是击杀人类的5倍。既然是这样的话，那就没有理由不做这个任务了。怪物终究只是怪物，与真正的乌鲁克相比根本算不上什么，那么就试试看吧。伴随着男人朝着怪物们快速接近，乌鲁克们也纷纷向着男人发起了进攻。与此同时，2把斧头正朝着男人迎面扑来，而他却是顺势将其接住。斧头应该这么扔才对。
只见扔出去的斧头瞬间便抬走了2只怪物。就在怪物们表现得一脸震惊时，此刻的男人早已顺身来到他们身后，伴随着男人挥舞着手中的战斧，下一秒，众多怪物的头颅便被应声斩下。此刻，任务进度已然来到了1/6。就在这时，只见众多怪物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而男人仅仅只是一个转身，就将周围的怪物瞬间斩杀。与此同时，一记长枪径直朝着男人袭去，但男人却当场将其折断。此情此景，就连一旁的兽人都对此感到难以置信。而在他愣神之际，男人挥动着手中的巨斧朝着兽人砍去，可下一秒，巨斧居然当场断裂开来。见此情景，于是众多兽人便趁此机会向着男人蜂拥而上，但男人却表现得不慌不忙，只见其脚下猛然发力，下一秒，周围的地面便瞬间炸裂开来，而后其腾空一把抓起长剑，紧接着只见一道人影闪，不到片刻，男人便将消灭兽人的任务完成，随后就得到了500点业绩，紧接着他的等级也得到了提升。一般来说，经验值结算会在游戏结束之后，虽然男人也搞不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但能够提升属性总归还是一件好事，于是他便提升了武力值。武力，所有属性融合在一起的独特属性，它能够发挥出超越常人2倍之多的能力，而且更重要的是，当武力达到30时，他就能够开启无名神功。但在男人的印象中，武力并不是可以轻易提升的属性，他必须不断积累战斗经验和训练才能将其提高，可如今却能如此轻易的提升，如果按照这么发展下去，那可真是太棒了。就在这时，一道弓箭径直朝着男人飞去，而男人则是侧身躲过，看起来两人已经开始联手了吗？这种事情在这经常会发生，并且那个标志是雷之国10大公会之一的乌龟公会，看来两人同属于一个公会。与此同时，此刻玩家剩下60余人，游戏即将结束，没想到如今只剩下这么点人了吗？如果他能够躲过这次进攻，那他就可以通过这场比赛了。而就在两人闲聊之际，男人查看了得分情况，虽然男人只击杀了4个目标，但他仍旧是排名第一的存在，看起来第一的位置保住了呢。就在女人正欲朝着男人进攻时，只见一道人影闪过，一瞬间便将女人当场击杀，正好可以试试6个武力值的力量。此刻一旁的战士见此吓得瑟瑟发抖，而下一秒，男人一个瞬身来到他的身后，紧接着挥出全力一击砍向他的后背，可没想到他的盔甲竟如此坚硬。随后只见男人疯狂地朝着一处砍去，伴随着击打的次数越来越多，盔甲竟硬生碎裂开来，区区B级盔甲怎么可能防得住我呢？就在男人破开了敌人的盔甲之后，此刻正有2人在屏幕前观察着他的一举一动，就连人事部部长李海岩都对此感到非常意外，而他没有降临在林佳莹身边可真是万幸，不然的话估计连比赛第2名的成绩都保不住。不过部长很是好奇，如果下一场比赛遇到他的话，你是否能够打赢他呢？虽然他表示自己会尽量避开男人的，但部长为了能够收集更多他的资料，所以命令他要正面应战。而他望着屏幕中的男人陷入了沉思，盛志涵好像在哪里见过他。林佳莹以拥有 S 级天赋而闻名，是分歧者工会精心推出的明日之星，他本该在江南青铜联赛中一鸣惊人，但没想到男人的出现改变了这一切，所有人都对此表示无法理解，为何一个2级的参赛者会有如此强大的实力？他到底是谁？画面一转，江南青铜联赛已经结束，而从比赛获得的经验值让他从等级3一跃升到了等级6。随后只见男人将3点属性全都加在了武力值上，与此同时，男人获得了一个称号，叫称称霸者，在青铜联赛中增加1点所有属性值，以及增加 20% 的结算经验。虽然只适用于青铜联赛，但看起来属性还是蛮不错的。在称号的属性提供下，男人的武力值来到了10点，当武力值达到10点时，那么他就能够随意通关青铜联赛了。而银色升级战将会在等级25之后开放，所以只需将注意力集中在青铜联赛即可。就在这时，他忽然想到了什么，那便是转职。当等级达到5级时，人们可以选择获得一个基本职业。转职是赋予无职业玩家职业技能的关键时刻，职业类型分为4种：战士、弓箭手、魔法师、治疗师。而前世的男人选择成为了一名战士，如果男人再次选择成为战士的话，那么他就能够更快的成长起来。但业绩商店的出现让男人多了一项选择，他能够选择不同的职业进行体验，然后在必要的时刻花费1万点业绩来进行职业卡槽的增加。这样的话，战士就不再会是优先选择的职业了。那么这次将要选择的职业就是这个。画面一转，来到江南青铜联赛，而这次的任务将是防守，保护好水晶，并且在尸巢中存活下来。战斗将会一直持续到只剩下5座高塔。就在这时，只见2道蓝光浮现，而来者分别是来自 LK 公会的弓箭手，以及没有公会但是装备不错的魔法师。如今就只剩下最需要的职业了，治疗师。防守任务是一场消耗战，所以治疗师的辅助能力是极为重要的。
可下一秒，林佳莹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一张熟悉的面孔出现在她眼前，居然是盛志涵。看来这就是防御战了吧？而在20分钟之前，男人选择了治疗师职业，虽然窗口提示该职业与使用者不相符，但他还是果断按下了确定。而他选择治疗师的原因只有一个，在选择辅助职业时，能够解锁技能神圣力量，它是获取另一个独特属性的必要因素，但那种独特属性成长起来比较困难，因为它并不能通过训练来提升，而是需要投入大量的业绩分数，但目前业绩分数只能用在无名神功之上。不过男人很快便解决了这个问题，他想到了一个非常可靠的办法。与此同时，只见魔法师正在大声抱怨着不满，他认为男人这身破铜烂铁根本就不配与他这身昂贵的装备待在同一个队伍里。虽然弓箭手极力劝阻着他不要再说下去，但他却毫不领情。而就在这时，只见男人当场将其举起，随后重重地把他扔向了塔外。既然不想玩，那就别玩了，就算没有你，我们也能过得很好。就在男人将他扔出塔外之后，此刻的他已然没有了先前的傲慢，如今的他正祈求着男人能够放过自己，为此他愿意做任何事情。下跪的此人名叫金龟鹤，而他态度发生改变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在这场比赛中，参赛者一共拥有3条生命，但在一开始他就因为男人的举动损失了1条生命，随后更是与男人发生冲突时损失了第2条，如今的他只剩下最后1条生命了。如果再死一次的话，那么在这场比赛中他将成为垫底的存在，而为了避免成为最后一名，所以他才祈求着男人能够放过自己，因为垫底将会遭受到降级的惩罚，那样的话，他斥巨资购买昂贵的技能都会消失得无影无踪，当等级与技能不相符时，技能就会被自动删除。此刻男人忽然想起，他似乎很擅长火魔法，当然因为火魔法对付怪物非常有效，并且他目前可是等级15的魔法师，所以他敢肯定男人不会轻易丢弃这么宝贵的资源。而一旁的林佳莹正陷入了沉思，到底是在哪见过他呢？随后他便想起，此人名叫金龟鹤，他曾是10大行会的一员，是个备受大家期待的魔法师，但在银色升级赛中遭遇了4次落榜，至此他便开始到处惹是生非，最后成为了一名失败者。就在这时，金龟鹤突然朝着男人提出了条件，如果男人朝他道歉的话，那么他就愿意配合众人。一瞬间，周围顿时鸦雀无声，而下一秒，熟悉的动作再度映入众人眼帘，居然敢让我道歉。随后只见男人一把将其扔向空中，紧接着一棒将其击飞塔外，魔法师金龟鹤阵亡。画面一转，隔壁魔法师正使用着火焰魔法，就如同金龟鹤所说的那样，火焰对付怪物非常有效。此刻的众人陷入了两难，并斥责起男人不该那么做。而这时的男人正查看起了自己的窗口，限定任务，在任务中获得第1名，奖励1000业绩，同时存在关联任务，独自击杀1000只丧尸，奖励3000业绩。可仅凭这点时间根本不够完成这项任务，但男人又不想放弃那3000业绩，于是便陷入了沉思。而此刻的林佳莹早已观察男人许久，她认为男人只不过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家伙，分歧者工会根本没有理由去调查他。就在这时，一旁的金发男点醒了男人，如果再这么下去的话，你就独自战斗吧，我能够做到这些吗？此刻的男人陷入了沉思，也许应该能够做到吧。而一旁的林佳莹表示，治疗师就待在后方，由他充当前排，但男人却表示无需这么做，因为他能够成为前排，而他只需要保护好弓箭手即可。就在这时，一只巨大的血狮赫然出现在众人眼前。就在两人进入作战准备时，此刻的男人早已举起了手中的长棍，下一秒，一招强而有力的突刺便将其当场击杀。就连两人都对此感到十分震惊，这居然是圣火，难道是神力吗？与此同时，只见众多丧尸朝着男人迎面扑来，但男人仅在片刻间就将其当场解决。虽然他并不知道自己能否做到，但姑且可以一试。任务完成进度6/1000。此刻的男人猛然发力，下一秒他便冲进了尸潮，随后只见其挥舞其手中的长棍，并快速在尸潮中进行穿梭。不到片刻，他便击杀了26只丧尸。而血狮是对物理攻击免疫的存在，只要在遇到他时，男人才会释放一些神力，并一击将其击杀。见此情景，就连一旁的金发男都化身成为了他的小迷弟，而只有林佳莹感到非常震惊，因为男人不仅能够精准控制神力的释放，更重要的是，他的每一次进攻都对准了怪物的脑袋。就在这时，任务完成了1/5，而这刚好满足了神力升级的条件。随后便传来了男人提升神力的信息，看起来他猜对了，这就是升级神力的另一种方式，以及如何正确使用神力。圣物，当它第一次出现时，自带的神秘感促使着它价格持续高涨，但历经10年，人类最终没有发现其隐藏的价值。
最终变得一文不值。不过男人在索菲亚的口中得知，圣物是能够增加使用者自身的神力的，虽然仅限于在比赛中使用，而他之所以能够成为圣女，是因为长时间抓住圣物进行祈祷，以此来获得神力。不过每件圣物的使用条件都有所不同，而他知道有人一直在收集这些圣物。此刻男人忽然想起，他也许认识那个人。在刚回归时，男人曾经来到剑王的阁楼上一探究竟，而他却是一脸的震惊，因为地上满是已经失效的圣物。没错，那个一直收集着圣物的人就是他的姐姐。姐姐曾与剑王一起并肩作战，并被人们称为最优秀英雄的存在。不过那都是姐姐在世时发生的事了。与此同时，男人注意到了一旁的钢杆，一级圣物通过敲打邪恶之徒的头部来吸收神力，而男人正是靠着这个增强了自身的神力。不过如今能够吸收的神力已经所剩无几，但将它拿来抵御怪物还是蛮不错的。可一旁的林佳莹却表现得十分震惊，因为在她的认知中，这种操作是不能通过键盘表现出来的。而一旁的金发男正提出是否要帮助那些人。就在这时，一只丧尸朝着金发男迎面扑来，下一秒，只见一道华丽的身影闪过，怪物便被当场击杀。而此刻的男人只觉得他非常眼熟，梅花剑林佳莹。虽然他是有望成为下一任剑王的存在，但很可惜，他最终死在了尹世珍手上。随后只见他朝着男人发出了邀请，如果现在一起合作的话，那么他们的排名能够到达更高的位置。在查看了一番得分情况之后，于是男人便答应了他，那么这里就交给你了。随后只见男人从高塔一跃而下，接下来就放个大招吧。随后便传来了窗口提示，完成了限定任务。不过就如同预期的那样，关联任务只完成了一半左右，而他意识到，或许是现在他的实力还不够强大，等以后更加强大了，他会来到这里再试一次的。不过就是不知道这个任务还会不会出现。而一旁的林佳莹则是一脸的难以置信，区区一个比他还低级的治疗师，居然能够做到这种地步，难道是出现了 bug 吗？就在这时，一旁的金发男选择了退出游戏，而男人也该回去拿取奖励了，但林佳莹却是一把喊住了他。男人在这2次比赛中所展现的实力让他确信，他就是分歧者工会所需要的人才，于是他便向着他索要号码。不过他很快就意识到自己太过唐突了，毕竟哪有一见面就要号码的。但男人却对其表示，如果是有关商业方面的话，那他就没有任何兴趣，而且现在的他早已忘记了自己的号码。如果下次能够再碰见他，那么男人会告诉他的。随后他便转身离开了这里，而这时的林佳莹才回过神来，他这是被拒绝了吗？画面一转，此刻的男人正缓缓走在街上，而他无论如何都想不起来自己的号码。不过他刚刚是被录取了吗？虽然男人可以先得到他的号码，但看起来工会太过引人注目，而且目前他也没有想要加入工会的想法。随后他便查看起了自己的状态窗口，等级提升了2级，获得了1500点 GP。虽然提升了神力还是蛮不错的，但这么点 GP 根本就买不起任何圣物，看来还需要去姐姐家里翻找一通才行。画面一转，男人回到了家里，但出现在他眼前的那双鞋子，在一瞬间便勾起了他无数的回忆。每个人在一生当中都曾有过后悔的瞬间，而男人最后悔的事情便是没能保护好她。在前世，两人本是相依为命的存在，虽然他整天以酒度日，但他也未曾放弃过男人，反而是一直鼓励着他要坚强起来。可男人却没有好好保护好他，那一天成为了他一生中最后悔的时刻。而如今男人再次见到了他，好久不见，舅舅。尹世雅是他姐姐与剑王生下的女儿，没想到你这么快就从旅行回来了吗？而他却表示自己是唯一一个提前结束旅行的人，毕竟自从他的父亲加入倔国的新卫队之后，他就只剩下舅舅一个亲人了，所以他很担心舅舅。不过你的父亲没有联系过你吗？虽然是有的，但他只告诉了尹世雅一件事情，那便是他坠入了爱河之中，为此他甘愿抛弃整个 H 国，甚至是他的女儿。闻此，男人当即感到极为愤怒，但随后他便冷静了下来，毕竟他就是这么不负责任的家伙。画面一转，此刻的两人正在闲聊，而李海岩认为盛志涵是工会必须招募的对象。就在这时，一旁的手机推送引起了他的注意，随后只见直播画面赫然出现在两人眼前，而此刻的两人却感到极为震惊，因为正在进行直播的居然是盛志涵。与此同时，只见他高调地向着观众们宣布，剑王其实是他的姐夫，紧接着便缓缓抬起了右脚，下一秒，只见其猛然发力，一瞬间，地面便被震碎出了一道裂口。而此刻的男人正凝视着剑王的象征。就在众人对此感到极为震惊时，这时的他早已抡起拳头，紧紧一击，便将巨大的双剑雕像彻底摧毁。接下来，他将表明对剑王加入新卫队一事的立场，而他这么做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战网拥有世界最大的媒体流，通过观众的点击和关注，能够获得许多成就奖励。而作为剑王的小舅子，
他无疑能够包揽所有的奖励。伴随着一阵阵成就完成的提示传来，就如同预期的那样，尹世珍也有能够派上用场的时候。与此同时，一个熟悉的黑色双剑标志映入了他的眼帘，这是剑王家族的标志，他们都是剑王尹世珍的狂热粉丝。当初剑王离开 H 国之后，他们就将矛头指向了世雅，并认为是他做错了事情才导致了剑王的离去。如果他能够死去，那么剑王就一定会回到这里。最终，世雅便惨死在了他们手上。如果你们希望出现一个可以发泄愤怒的对象，那么我很乐意成为那个人。紧接着，男人一拳便将后面的雕像瞬间击碎。剑王永远不会回来了。只见男人从怀里掏出手机，就给你们听一听吧。自从他加入新卫队之后，最后一次与女儿之间的通话，就如同男人所说的那样，尹世珍为了一个女人抛弃了整个 H 国，甚至是他的女儿。随后，只见尹世雅开始了发言：“大家好，我叫做尹世雅，是剑王尹世珍的女儿。虽然剑王将这座宫殿留给了他，但他无法接受这种家伙遗留下来的财产，所以他决定将其捐给国家，并希望国家借此机会能够好好培养出更多杰出的玩家。关于详情，他会在后续进行解释的。”而就在30分钟之前，此刻的尹世雅表现得一脸疑惑，他不懂为何男人要将来之不易的一切都捐赠出去。虽然男人有些难以解释，但只有他知道，在尹世珍加入倔国之后，他就帮着倔国摧毁了 H 国，而这也引起了 H 国所有人的愤怒。于是国家便开始没收了尹世珍所有的财产，导致尹世雅流落街头，无处可去，甚至是受到了剑王家族的威胁，最终搭上了生命。既然迟早都会失去这里，倒不如以捐赠的名义获取人们的支持，这样对于尹世雅也是一种保障。虽然他并不清楚男人为何想要这么做，但他最终还是选择相信了舅舅，因为他觉得那个自信的舅舅又回来了。就如同预期的那样，剑王家族的矛头开始指向了男人，但为了确保万无一失，于是他再次开始了讲述：“尹世珍，我认为我做得很对，虽然表面上你是因为女人才这么做，但只有我知道，你逃到倔国不过是害怕在 H 国无法成功罢了。尹世珍，你已经过时了，既然待在了倔国，那就好好享受剩下的日子吧，因为我很快就会见到你的，并将摧毁你拥有的一切。”就在男人对着剑王发出警告之后，此刻的尹世雅则是一脸的担忧，因为男人的发言引起了世界的轰动。不过比起这个，他更好奇为何男人就像突然变了个人似的，毕竟已经经历过一次死亡了，所以怎么可能还跟以前一样？就在这时，一旁响起的门铃引起了他们的注意，这种时候到底会是谁呢？另一边，此刻的剑王已然得知了所发生的一切事情，画面一转，只见一位大叔前来拜访，而来者便是战网部门经理朴允植。自从剑王离开之后，他就一直非常照顾两人，而显然男人早就料到他会前来，于是便示意他有话直说，不必拐弯抹角。你这次前来是想让我撤回剑王宫的捐赠对吧？毕竟如果国家接受了这个捐赠，那么就等同于承认剑王不会再回来了。就连大叔也没有想到，眼前的男人居然有如此大的转变。而如同男人所说，他们还没有完全放弃剑王，为此他建议男人采取委托管理的方式，就是将所有权转移给其他人管理，而条件便是剑王回归之后会将所有权转移到他名下，如果两人能够继续住在这里的话就更好了。紧接着他便朝着男人递出了一份合约，只有这样双方才能达到共赢的状态，而男人也表示非常理解他们。不过在确认之前，他必须答应男人一个条件。画面一转，此刻的斗兽场内早已人声鼎沸，而在这时，一道身影出现在众人眼前，只见其以华丽的姿态降落在地面之上，他便是主播流光金色。虽然他受到了许多观众的喜爱，但他的行为非常恶劣，因为身为黄金级别的他，居然自愿降低自己的等级来到青铜赛区，并以其强大的实力戏弄那些青铜级别的参赛选手。就在他决定第一个受害者时，只见盛志涵忽然出现在了他的眼前，而他早就对其充满了好奇，于是便上前进行了采访，但男人却未曾搭理过他，反而是检查起了自己的状态窗口。就在这时，他的窗口传来提示，剑王家族发布了一个悬赏任务，击杀盛志涵，奖励2000 GP， 可眼瞅着金色流光无动于衷，于是剑王家族便不断提高了悬赏金额，最终他以5万 GP 的价格接下了这个任务。那么接下来就交给我吧。随后只见其双腿凝聚力量，下一秒他便一个瞬身来到男人身后。就在这时，只见男人转身挥出一棒，强大的力量瞬间震飞了他手中的长剑，紧接着只见其从怀中掏出一把短刀，下一秒一道身影划过，当场便将其击杀。玩家盛志涵获得第1滴血成就，奖励100成就点数，看起来厨艺有些许退步了。虽然金色流光被男人一剑斩杀，但下一秒他却又再度复活过来。复活十字架能够复活用户一次，但不能在全国联赛中使用。而等他再次以华丽的姿态登场时，此刻的男人早已来到他身后，伴随着一道斩击落下，
盛志涵成功拿下双杀，而他已经很久没见别人使用过这件道具，因为他拥有某种致命的缺陷。不过话说回来，今天应该会很忙，毕竟是正式的比赛，所以会有观众前来观看。而这次的观众是精灵一族，他们的出现令男人非常的反感，因为他们加速了人类的灭亡。虽然男人很想即刻处理掉他们，但眼下必须先解决面前这些问题。只见他缓缓朝着众人看去，而下一秒，众人便被吓得四散而逃。因为他可是比金色流光还要可怕的存在。望着手中的2把圣物，为了能够得到更多的任务以及奖励，他只能选择不断战斗。就在这时，只见前方传来一项任务，击杀在场所有的哥布林，这可正合我意。画面一转，只见男人一个瞬身便朝着哥布林发起了突击，下一秒，哥布林就遭到了迎头痛击，紧接着一道身影划过，哥布林便被当场击杀。此刻，前方传来了圣物产生反应的提示，看起来他已经知道如何使用它们了。通过棍棒敲打敌人的头部，而后使用短刀攻击敌人的心脏即可。虽然得知了圣物的使用方法还是很不错的，但显然男人浪费了太多时间。不过事情还并未结束，只见哥布林王赫然出现在男人身前，而下一秒，男人一棒便将其敲晕在地，随后抬起手中的短刀，径直朝着他的心脏砍去，成功击杀哥布林王，奖励500成就点数。男人获得了神力邪神的烹饪套装，从D级降为E级，虽然降低了等级，但男人仍能从中吸取神力。不过要想拿下本场比赛的胜利，他还得将目光放在玩家身上。既然他们不愿接近于我，那就由我来接近他们。与此同时，此刻的金色流光正在大发雷霆，因为观众们正在讨论着他就宛如废材一般。但只有他知道，事情绝没有他们想象中那么简单。因为哥布林的战斗能力至少是35以上，可男人却能轻易将其击杀，而青铜联赛的能力值限制在25左右，男人无疑是一名黑虎。就在这时，只见屏幕中传来一阵阵惨叫，而下一秒，金色流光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比赛场内正出现一边倒的局面，玩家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被盛志涵所击杀。不到片刻，男人便将面前的参赛者全部击杀。此刻圣物等级从E级降为了F级，在斗兽场内击杀10人，奖励5000点成就。虽然得到了大量的成就点数以及神力，但这对于男人来说远远不够。就在这时，一项任务出现在了他的眼前，史诗级任务，在斗兽场内找到影子女王并激怒她。没想到在青铜联赛中居然会出现史诗级任务，任务完成奖励5万成就点数。注意事项：星座对于影子女王很感兴趣，星座是战网中神圣的存在，如果完成了他们给予的任务，那么就能够从中获得一种特殊的能力。不过这至少是钻石联盟比赛上才会出现的任务，既然机会出现在了男人眼前，那他就不可能放过这次机会。如果能让一个星座站在他这边，那么其他的星座应该也会对其产生兴趣。可在这么多的精灵当中，他能够找到影子女王吗？就在男人以一己之力拿下本场第1之后，各大媒体便开始对其争相报道，这是继尹世珍离开之后首次创下的纪录。一瞬间，他便收获了许多的粉丝，那些曾是剑王的粉丝们也都成为了男人的支持者，而金色流光则成为了众人吐槽的对象。这下他的声誉越来越不好了，不过他却对此毫不在意，因为他也成为了盛志涵的忠实粉丝，并幻想着能够成为他的专属编辑。与此同时，此刻的两人正在闲聊，他们正琢磨着要不要接受别人的赞助，而这时的男人却是陷入了沉思。虽然这次的史诗级任务看似比较简单，但要想在人群中找到他，这无疑比登天还难。就在这时，诗雅朝着男人询问：“你是否需要帮助？”因为每当事情进展不顺时，舅舅总是这副神情。随后，只见男人将任务告诉了他，他需要在斗兽场里找到影子女王。除了只知道他待在观众席上，其他的男人都毫不知情。虽然知道的线索不多，但他会通过回放来寻找他的，那就拜托你了。画面一转，只见男人回到了房内，随后便打开了他的状态窗口。现在是时候该进行这项操作了，增加新的职业卡槽。男人将获得的成就点数购买了一个职业卡槽，这样的话他就能够增加一个新的职业。那么这次将要选择的职业便是魔法师。伴随着男人按下确定按钮，只见一股紫色能量将其瞬间包裹，下一秒他能够感觉到一股不同于神力的能量在心脏流动。而他这次选择魔法师职业是有原因的，因为只有拥有治疗师与魔法师这两种职业时，他才能够获得唯一的隐藏属性，那便是力。而这些信息都是从巴伦口中得知。在回归之前，巴伦经常会在喝醉之后朝着男人吐露心声，他最引以为傲的便是自身拥有一项特殊属性，那便是力。力是通过神力与魔力相互结合时所诞生出来的一项特殊属性，当然除他之外的任何人都无法将其掌握，因为他是唯一一个拥有两种职业的人类。而力则蕴含着能够操控空间的力量。虽然以前巴伦是唯一一个拥有力的人类，但现在有所不同，因为男人会成为第二个掌握力的存在。尽管巴伦对于力的操控非常糟糕，但他还是仅凭这种特殊属性就坐稳了世界第1的位置。而想要改变地球毁灭的命运，男人无论如何都需要掌握这股力量。
为此他必须忍受着痛苦的过程，将神力与魔力同时集中在手上。与此同时，一股红色能量球正在男人手上缓缓凝聚。正当他以为大功告成时，下一秒，一股强大的力量瞬间将他弹飞数十米远，而他光是进行第一次实验，就早已消耗完了身上所有的魔力。不过他也没有办法让两种能量一直汇聚在手中。而在这时，他忽然想到了什么，即使他不能同时汇聚两股能量，但如果放到身体里进行合成呢？从上丹田的神力开始，与停留在中丹田的魔力进行混合，最终由下丹田的力量将其稳住，那么力的最初形态就出现了，剩下的只需将其压缩即可。就在这时，一股红色能量从他体内迸发而出，正试图统一3个丹田。警告，超出了玩家的承受范围，生命正遭受着威胁。与此同时，世雅像是察觉到了什么异样，于是连忙朝着舅舅的房间跑去。而丹田统一失败其实是意料之中的事。虽然男人曾尝试使用武力将其压缩统一，但合并丹田的条件非常的严格。他不仅需要精通使用3种不同的能量，并且数值至少要达到100以上。如果贸然将其统一，那就可能会因此失去生命。就在这时，世雅一把打开了男人的房门，而当他询问其为何发出惨叫时，他却以头疼为由搪塞过去。但世雅很是害怕舅舅会出什么事情。不过在确认舅舅没事之后，他便表示自己将继续寻找影子女王，随后便转身离开了这里。看起来3个丹田的统一明显是失败了，因为他缺乏经验以及等级。不过这并无大碍，毕竟他得到了自己想要的力。虽然他没能统一3个丹田，但他将神力与魔力进行融合，以此获得了力。3股力量之间维系的纽带非常微弱。就在这时，男人却察觉出了一丝异样，为何力的初始数值就是12？此刻窗口传来的提示，武力与力的数值是共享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只提高一个属性，另一个属性也会跟着提升，这可真是太棒了。仅仅只是融合了2种能力就有如此效果，要是融合了3种能力，不知道会有着怎样的提升呢？但对于目前的他来说，显然还是无法做到的。不过既然已经得到了想要的属性，那么也该是时候尝试一下使用魔法了。但很显然，他好像忘记自己目前没有任何魔力了。画面一转，此刻的男人正从睡梦中苏醒，而经过1晚上的吸收，男人的神力提升到了10点。如今的他已然不能吸收 C 级以下的圣物。与此同时，世雅经过1晚上的奋斗，终于找到了有关影子女王的一丝线索。有人透过视野天赋发现了一些新的物种，并将其拍下上传到了网上。只见画面中，一位黑暗精灵映入了2人的眼帘，而她目前是影子女王的可能性是最高的。虽然发现了一些新的信息，但男人认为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随后世雅对其表示，明天他还会继续整理这些信息的。就连男人都对他的专业程度表示赞不绝口。然而望着一旁破碎的相框，男人陷入了沉思，因为就在2天前，他们得知了一个重要的信息：剑王的新女人名叫水鹤，她拥有着3S 级别的天赋，是一个无比美丽的女人。难道你的意思是，剑王被这个女人的天赋迷惑了吗？当然，并不排除会有这个可能。随后大叔叮嘱着男人，一定要小心这个女人，因为他们猜测女人的天赋应该是精神控制类型的。毕竟在剑王之前，就有众多的后起之秀突然加入巨国的情况发生。如果这项天赋没有次数限制的话，那么他一定会再次迷惑强大的玩家。而从那天起，男人就一直调查着有关水鹤的信息，但却没有任何收获。如果大叔说的都是真的，那么他就必须做好万全的准备，因为他们也许已经开始行动了。就在男人决定需要提前提防巨国之后，画面一转，今天迎来了前任剑王的拍卖大会。此刻2人正身着正装朝着大会赶去，而这时的世雅则是表现得非常紧张，但男人却是示意其不用太过紧张，就像上次直播那样展现自己就好了。我们并没有做错什么，根本就不需要在意别人的眼光。片刻之后，他们便来到了会场。就在这时，一旁的大叔喊住了他们，他表示一切都已准备就绪，男人可以开始进行拍卖了。不过他对此表示很是吃惊，因为他也没有想到男人提出的条件居然是举行一场剑王的拍卖大会。而如今的他终于察觉出了男人的目的，就是为了把巨国引来这里。没错，男人从一开始的目的就是这个。剑王隐世真的专属连接器以及他所有的战斗数据都是巨国想要得到的，而巨国一定会想尽办法将其拿下。根据目前掌握的情况来看，隐世真一定不会出现在现场，所以这是一个让人们认清现实的好机会。就连一旁的大叔都感到非常吃惊，没想到男人居然变化如此之大，这是他们能够改变言论的最后机会。为此，男人叮嘱着他，一定要让记者们多多留意新卫队的位置。就在这时，不远处传来了一阵争吵，而世雅一眼就认出这是他的姑姑以及叔叔们。虽然他们极力劝阻着世雅不要拍卖剑王的东西，但他一眼就看穿了他们的想法。他们不过是想靠着剑王的名声狠狠大捞一笔罢了，而他们根本无权过问世雅的所作所为。随后他便转身走进了拍卖大会。画面一转，2人刚刚走进大会，
就遭到了记者们的一顿拍摄，而他只是轻轻抬起手指，下一秒，只见众多相机竟应声炸裂开来。与此同时，男人站在了台上开始发言，接下来将开始进行拍卖。而这次拍卖一共准备了3件物品，首先是影视针专用的连接器，能够减少在游戏中99%的痛苦，以及包含在内的战斗数据。其次是影视针分析自己的数据，最后是对于其他国家高级玩家的研究数据。此刻只见众人开始纷纷议论起来，看起来他们并不想放弃任何一件东西，毕竟高级玩家的数据可不是轻易能够获取的存在。就在这时，只见一只右手缓缓举起，他是来自倔国新卫队的武田和夫，他表示愿意花费50亿的价格拍下这里所有的东西，以及与尹诗雅单独交谈的机会，但却遭到了男人的拒绝。如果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在这里直说就好，毕竟现在的气氛可不适合单独交谈。而此刻的他却露出了一丝为难，如果你继续表现出敌意的话，那可是很危险的。他是名为影子的保镖，虽然他无法与剑王相提并论，但他仍旧是一名非常出色的玩家。而男人只感到非常好奇，这家伙难道是在模仿尹世珍吗？就在影子拿剑指着男人时，下一秒，只见一拳朝着他径直袭来，当场将其打得不知所措。就在他即将拔刀进攻时，男人却是抬手制止了他，毕竟这可是面向全世界的直播，你应该不想在众人面前随意使用长剑吧。与此同时，一旁的武田和夫朝着男人表示道歉，不过有一点他必须事先声明一下，那便是买下所有东西的50亿中包含了与尹诗雅的单独交谈，而他需要知道尹诗雅对此有何看法。毕竟剑王财产的继承人可是他，所以这次拍卖大会的主人是尹诗雅才对，并且此次交谈的内容可是有关剑王的，这种条件任谁都是无法拒绝的存在。然而诗雅却当场表示拒绝，毕竟他对于父亲的消息完全不感兴趣，而且他认为还是照着舅舅的话去做就行了。虽然被拒绝了有些失望，但他还是愿意花费50亿买下这里所有的东西。随后只见他从怀中拿出一张信封，这是剑王写给尹诗雅的最后一封书信。望着剑王的书信，此刻的诗雅陷入了沉思。与此同时，只见武田和夫正催促着男人赶快签订合同，而这时的男人却是陷入了两难。武田和夫在回归之前，他是一个被暗国禁止进入国内的人，因为他非常擅长招揽其他国家的玩家，所以他也被人们称为倔国的灾难，而他也许与水鹤有关。为此男人必须提高警惕，但眼下的情况有些糟糕，如果就这么被倔国拿走了剑王的东西，那么一定会引起众人的不满。就在这时，诗雅的发言引起了众人的注意。剑王听说他捐赠了剑王宫，虽然他不知道为何诗雅要这么做，但那是他留给他最后的一笔财产，为此他希望诗雅能够好好利用起来。还有他们之间的父女之缘就到此为止了，以后都不会再有联系了。看来这确实是他的笔记呢。而男人则是陷入了沉思，那个女人的能力一定是真的。虽然男人非常讨厌尹世珍，但他至少是一个合格可靠的父亲，这样的人怎么可能会为了一个女人而抛弃自己的女儿呢？随后只见诗雅将这张书信当场撕碎，并让武田和夫对其进行转告。他对于断绝父女关系表示非常高兴。而当他正苦恼怎么处理这些碎纸时，只见男人抬手间便将碎纸凝聚在空中，伴随着男人紧握拳头，下一秒一股火焰便当场将其燃烧殆尽。而众人对此感到十分震惊，因为他不仅拥有战士的技能，甚至是魔力以及神力，就连一旁的武田和夫都表现得非常兴奋，这家伙一定是倔国所需要的人才。而下一秒，只见众人朝着男人蜂拥而上，他们都希望男人能够进入他们的公会。就在他一脸不知所措时，只见诗雅忽然瘫倒在了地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而他着急地向其询问情况时，他却表示自己不过是在演戏罢了，这将有利于舅舅脱离人群当中。在确认诗雅真的没有任何问题之后，这时的他才松了一口气。随后他便朝着众人宣布，因为侄女身体不适，所以今天的拍卖行会到此结束。紧接着他便搀扶着诗雅朝着门外走去。就在这时，只见武田和夫朝着他表示道歉，并希望他能给个机会与其好好交谈一番。可下一秒，手中的卡片竟当场碎裂开来，而这便是他的回答。然而此刻的武田和夫却是一脸的兴奋，因为他确信刚刚男人使用的力量非常的强大，尽管如今的他还只是个青铜玩家，但在不久的将来，他一定会成为最强大的存在。画面一转，在诗雅的帮助下，两人很快便从会场中逃离出来。就在这时，前方传来提示，武田和夫捐赠了1万点 GP， 没想到他居然捐赠了1万点 GP， 这家伙可真是阴魂不散了。与此同时，一道声音喊住了他们，只见李海岩与李佳莹正朝着他们迎面走来，随后便朝着男人开始了自我介绍。他是分歧者工会人力资源部部长李海岩，而他很高兴能够见到男人，可男人却只觉得他无比眼熟，无论是他的举止，还是他那充满自信的态度，都让男人觉得似曾相识。就在这时，李海岩一个不经意的动作让男人瞬间愣在了原地，这个人他绝对认识。紧接着只见男人开口喃喃道，当这个世界充满潜力时，那么将很难无视他。
这是出自陀恩妥耶夫斯基的一句至理名言。虽然他是一名伟大的作家，但他却是出了名的赌徒。而你喜欢这句话对吧？此刻，只见李佳莹瞬间挡在他的身前，随后便朝着他大声质问：“你为何会知道小姐的座右铭？”看起来猜对了，在前世，他可是巴伦威廉姆斯的经纪人 Zero。虽然他总是嗜酒如命，但因为他有着特殊的天赋，所以他晋升成为了第2工会的会长。培养原本只能作用在经验 buff 之上，但随着新手教程的结束，技能的作用范围得到了增长，直到扩散到所有领域。而在所有拥有培养天赋的玩家中 ，Zero 是最强的存在。从梅花剑到 Zero， 看起来分歧者工会的确非常的强大。与此同时，只见李海岩轻咳2声，玩笑话就到此结束吧。紧接着他便朝着男人发出了邀请：“分歧者工会需要你这样的人才，不如找个时间详谈一番。”看起来舅舅终于有人要了。此刻的李海岩正沉浸在成功的喜悦当中，看好了佳莹，他就是这么掌控男人的。可下一秒，男人却表示自己早就忘记了号码。一瞬间，众人瞬间呆愣在了原地，而一旁的世雅还以为舅舅是在欲擒故纵，于是便与他打起了配合。看起来侄女不太舒服，所以他决定要先行离去。不过他可以拿走一张名片，如果有需要的话，他会联系他的。随后便转身离开了这里。而一旁的李佳莹此刻却颤抖得非常厉害，因为要憋着不笑实在是太难了。就在拍卖大会事件过去不久，此刻男人再次来到了江南青铜联赛，而这次的任务则是防守。不过这时的他却显得有些疲惫不堪，因为世雅误以为男人喜欢李海岩，还以为自己搞砸了一切。虽然事实并非如此，但男人却不知该如何向其进行解释。不过就连他也没有想到，自己会以这样的方式再次见到 Zero。 在回归前，他可是个名副其实的赌徒。而因为两人有着共同的遭遇，所以他们之间的关系也因此变得亲近了不少。虽然他喜欢在闲暇时期对足球投下不少赌注，但至今为止他仍旧没有赢过一场，因为他从来不对球员的天赋进行分析。而他脸上的伤疤却引起了男人的好奇，难道他从没想过要将其消除吗？他对此表示肯定，毕竟这是与恶魔交易的代价。随后只见他朝着男人询问，为何他现在才变强？如果当时男人已经如此强大的话， H 国也就不会惨遭覆灭了，而他的朋友更不会因此死去。除开两人都是来自 H 国这一信息不谈，两人之间还有很多相似之处，其中之一的便是没能保护好最重要的人所带来的负罪感，以及对如此懦弱的自己的厌恶。与此同时，这时的网友们似乎发现了男人有些许不同，因为他的手中紧握着一把巨剑 C 级圣剑乌鲁克石冠的斩马刀，但因为它无比沉重，所以也导致了它价格非常便宜。不过对于男人来说，似乎没有太大的影响。伴随着男人的一阵挥舞，此刻的他已然适应了这个重量。就在这时，网友们纷纷开始起哄，他们表示想要看看男人的状态窗口。随着订阅的数量越来越多，这种要求估计以后会很常见到。不过目前的男人还未完成订阅相关的成就，于是他便做出了决定，当订阅人数达到20万之后，他便公开自己的状态窗口，或者达到另一个条件，如果在往后的比赛中拿不到第1名，那他便会当场公开自己的状态窗口。与此同时，只见3道蓝光径直降落在了男人身旁，而这时的男人却是十分惊讶，为何3人会同时登场？金色流光以及不知名的法师，还有迭戈马西德，这是男人第一次见到其本人。在回归前，他可是一名顶级球员，但男人却发现了异样的地方，因为自己是治疗师，而这里已经拥有了战士以及法师，那么他一定就是弓箭手了。但他明明记得，在回归前他是一名魔法师，可如今为何会变成这样？与此同时，一旁的魔法师早已对男人恨之入骨，因为之前发生的事导致他失去了价值昂贵的技能。而在这时，他却收到了窗口提示，剑王家族发布出了一项任务，摧毁水晶，阻止圣之函获得第1，奖励5万 GP。此刻传来了比赛开始的提示，只见马西德率先踢出足球开始了进攻。与此同时，他朝着男人示意，请给他们释放增益类型的 buff。 虽然之前因为神力不足而无法使用，但如今的他完全可以做到。伴随着他的吟唱施法，所有人的属性都得到了提升。就在这时，只见男人朝着法师询问，这次你会好好玩游戏吗？当然，毕竟不听男人的话，可是会被丢到塔下的，那这里就交给你们了。随后只见男人一跃从高塔跳下，正当众人对此感到非常疑惑时，此刻的法师早已按耐不住内心的愤怒，这次他倒要好好看看他能够坚持多久。与此同时，面对眼前众多的敌人，男人当即使用了火焰魔法，毕竟这可是觉醒了力属性之后的魔法，所以即使是面对这群敌人，也根本不在话下。伴随着一股魔力倾泻而出，一瞬间，所有的敌人便当场置身于蓝色火焰之中。紧接着，男人挥起手中的巨剑朝着地上砍去，下一秒，面前的敌人便被消灭得一干二净，就连在场的众人都对此表示难以置信。圣之函到底是何方神圣？就在这时，只见一只血狮朝着男人迎面扑来，可随后他却是愣在了原地，无法动弹。
就如同预期的那样，能够操控空间的力无比的强大。绝对领域，任何进入领域之中的事物，他们的行动都将由使用者所掌管。虽然别人并不知道存在这股力量，但男人却是对此非常了解，因为巴伦·威廉姆斯时常与他一同训练。在与其训练的过程中，男人也慢慢理解了力的能力。随后，只见男人将火焰缠绕在巨剑之上，紧接着重重地向前挥出一剑，刹那间，无比凶猛的蓝色火焰便席卷了整片大地。拥有3种属性的他，在青铜联赛当中已然是无人能敌的存在。而这一次，他势必要拿下斩杀1000敌人的成就任务。伴随着一道人影在怪物群中穿梭，此刻的男人眼中只剩下完成任务，就连一旁观看的2人都表现得非常吃惊。这家伙真是强得太离谱了。而在这时，有些许网友注意到了金龟鹤好像不太对劲，于是示意金色流光将镜头对准他。可下一秒，他却是愣在了原地，因为金龟鹤正使用着火焰魔法缓缓朝着水晶走去。随后他便朝着男人破口大骂，不仅嘲讽他无父无母，甚至将世雅也一并拖下水。这下的男人再也无法冷静下来了，这家伙是在找死吗？在刚回归再次见到世雅时，男人便想起了那不堪回首的往事。世雅临死前的最后一刻，为了掩饰剑王家族对他造成的伤害，他全身缠满绷带倒在了男人怀里。然而此刻的他早已没有任何温度，这是男人一生中最后悔的事情，可他却对此无能为力。所以当再次回归时，他便下定了决心，这种事情永远不会再发生了，因为他将守护世雅的一切。在获得力属性时，他就发现了一件奇怪的事情，那便是他可以使用无名神功。然而因为他的武力值还没达到30，所以他也只能够模仿他。不过在掌握力时，他确实感受到了与无名神功相似的感觉。与此同时，只见男人一瞬间便进入了状态，此刻的他正想象着电流从脚部发出，下一秒，无数道电流便从他周围迸发而出，而他也将在此刻化身成为闪电，这便是能够打破天空的步伐。闪天雷步。就在金龟鹤将要摧毁水晶时，金色流光的出现阻止了这一切。虽然他示意其不要多管闲事，但为了能够增加订阅人数，金色流光表示这是他管定了。而下一秒，只见金龟鹤早已凝聚出了一颗巨大的火球，随后径直朝着前方的水晶宫去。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颗足球挡住了他的进攻，原来是迭戈马希德。而他十分厌恶打破游戏比赛的行为，甚至讨厌侮辱队友的人，所以他必须阻止金龟鹤的所作所为。闻此，金龟鹤当即感到怒不可遏。可下一秒，男人早已顺身来到他身后，看起来你有很多话要说。此刻的他早已被吓破了胆，可当他想要开口说话时，却发现自己无论如何都无法开口，因为男人早已封住了他的嘴巴。而男人本想一上来就将其抬走，但他改变了主意，毕竟连接器能够减少大量的痛感，就算阵亡也不过是等级下降罢了，这是大家都所熟知的常识。但从现在开始，男人将告诉他一个不一样的世界。随后只见他向着金龟鹤伸出右手，而此刻的金龟鹤早已失去了所有技能。虽然他并不想因此降低等级，但看起来他好像把男人惹恼了。下一秒，一股强烈的痛感瞬间充斥着他的全身，当场让他疼得说不出话来。怎么这就已经喊疼了？我可还没开始呢。此刻金龟鹤已然陷入了无尽的痛苦之中，可通常来说，使用连接器进行战斗是不会有如此巨大的反应的。而这时的马希德则提醒着他，注意男人手上的东西，他一直都在给金龟鹤进行治疗，难道是副作用吗？简单来说，这就像是一个 bug， 在自身处于异常状态的情况下，如果持续对其进行治疗的话，就会产生过载反应。当过载出现时，自身就会绕过连接器承受100%的伤害。而他很是好奇，男人到底是如何做到的？分筋错骨，只有精通武术的少数人才能够做到，将自身的能量流入敌人体内，从而达到撕裂肌肉以及打碎骨头的效果。而此刻的金龟鹤还没搞清楚连接器为何失效的原因，下一秒就被男人一剑斩杀，随后便传来了金龟鹤阵亡的消息。与此同时，只见男人朝着一旁复活的地点看去，就连金色流光都被眼前的一幕吓得不知所措。画面一转，又是熟悉的画面映入众人的眼帘。然而这次他还没来得及求饶，前方就传来了他阵亡的消息，看起来下次需要多调整一下力量。下一秒，只见金龟鹤再度复活过来，而这时的男人正朝着他缓缓走去。像你这样的家伙，就需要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应有的代价。就在这时，前方传来世雅向男人赞助1万 GP 的提示。此刻的他正希望舅舅能够适可而止，毕竟现在最重要的可是比赛。在经过片刻的沉思之后，男人决定对他的惩罚就到此为止。不过他想要知道，到底是谁给了他勇气这么做。此刻的金龟鹤早已被吓得不知所措，于是便将所有东西全盘托出，是一个名叫剑王898家族的人发布的任务，完成摧毁水晶的任务就能够获得5万 GP 的奖励。但男人只觉得非常奇怪，毕竟一个正常人不可能花费5万 GP 来发布任务，所以他很有可能是一个团体。随后只见男人一把抓起金龟鹤，你可要好好感谢世雅，
让你免去了那些惩罚。紧接着便将其一把扔到了高塔之外。玩家金龟鹤阵亡，金龟鹤已被本场比赛淘汰。而接下来，男人就该专心完成任务了。毕竟如果没有发生这种事情，这会的男人估计早就完成了任务。而当他查看自己的状态窗口时，却发现任务早已完成。难道会是那道闪电造成的吗？在跳跃时产生的闪电，将附近所有的敌人消灭得一干二净。看起来是自身无法控制的力量造成了这一切。归根结底，他使用的并不是无名神功，这可真是太惭愧了。看来还需要好好修炼一番。随后，男人朝着马西德表达了感谢，他很感激马西德保护了水晶，并表示自己一定会报答他这个人情的。不过目前他有些话需要与他私下交谈一番。可就在这时，整个比赛场内传来了无比剧烈的震动。正当男人对此感到疑惑之时，只见一只巨手赫然出现在他们眼前。而此刻的众人只感觉那只巨手充斥着不祥，伴随着怪物的一阵嘶吼。这家伙居然在吞噬丧尸！与此同时，只见怪物口中吐出几团泥巴，下一秒，泥巴中竟然生成了新的怪物。而这时的金色流光才反应过来，这明明是黄金联赛中才会出现的怪物，能够将肉体进行解体，并组合成新的怪物，它便是肉魔像。可为何它会出现在这里呢？难道是因为特殊任务吗？特殊任务：丧尸的起源2，在没有水晶的帮助下清理肉魔像。就在男人一脸疑惑之际，此刻前方传来了提示：你已完成防御10座高塔的任务，增加一项额外任务，阻止肉魔像。而一旁的众人对此表示非常震惊，没想到青铜联赛居然出现了额外任务，阻止毁灭之徒黑手所制造的肉魔像军团。利用水晶的祝福可以缩短与敌人力量上的差距。你不会真的想完成这个任务吧？要知道，这些家伙在黄金联赛中都是十分难缠的。虽然任务看似不可能完成，但男人还是想要尝试一番。毕竟除了成就点数之外，居然还有额外的奖励。当出现这种情况时，就足以说明这个至少是史诗级别的任务。正当众人商量着如何解决这些怪物时，男人却是示意他们不要动手，随后手持着圣剑缓缓朝着怪物走去。肉魔像，一个拥有不死之身的怪物，只有摧毁其核心才能将其击杀，但因为它拥有庞大的身躯以及坚硬的外壳，导致其难以击杀。更重要的是，它可是黄金级别的怪物。与此同时，男人开口喃喃道：两位靠边站点。下一秒，男人便以闪电般的速度朝着怪物奔去。等他们回过神来，地上只留下了一个深深的脚印，伴随着男人缓缓抬起手中的圣剑。无名神功最基本的技术，3才5级，天地人是构成无名神功的基本要素，以此作为基础，便有泰山压顶之势。此刻，只见一道斩击落下，当场便将其击杀。玩家甚至还击杀了肉魔像。第4座塔任务已完成。就在男人挥剑斩杀肉魔像时，此刻的金色流光感受到了非常复杂的情绪：恐惧、绝望、期待以及渴望，所有的情绪交织在一起，最终形成了尊敬。这是他出生以来第一次产生这种感觉。那个男人将来一定会是一名顶级玩家，而他想要记录那个男人的一切。与此同时，只见男人一个瞬身来到他们面前。从此刻起，他与马西德的缘分便开始了。而其他队伍则在一脸的惊恐中被怪物一击击杀。不到片刻，整个比赛场内就只剩下了男人等人。看起来这次的任务奖励还是很不错的，经验值和 GP 都获得了3倍奖励。随后，男人向着马西德表示，下次有空的话再一起交流吧。因为男人想要告诉他有关天赋的事情，而他却是一脸疑惑。但男人也只是告诉他这与魔法有关，详细的就等以后有机会再说吧。难道他是要我把职业换成法师吗？如果换作是别人，也许他不会放在心上，但盛志涵展现出了无比强大的实力，或许有适合他的职业也说不定。随后两人约定有机会再详谈一番。虽然金色流光也表示想要加入他们，但却遭到了男人的拒绝。紧接着他便转身离开了这里。画面一转，男人获取了任务奖励，并得到了下一个任务提示：额外任务，门徒的踪迹1将会在白银联赛中开放。不过虽然得到了水晶碎片，但这却让男人非常失望。水晶中的神圣祝福是圣人才能使用的高级技能，能够将所有能力提升 50%， 这是顶级联赛中必备的技能。可这玩意却仅限于白银以下的比赛使用。与此同时，此刻他的等级已然来到13，虽然距离参加白银联赛还需要提升12级左右，但目前他的属性已经无人能敌。正当他感到疑惑之时，身旁的圣剑却产生了共鸣，紧接着神力便缓缓汇集在了男人体内。可奇怪的是，男人自身的属性并没有得到提升。就在这时，圣剑发出了警告，无法承受注入的力量，设备将被摧毁。看起来刚刚注入的3股能量已经失控了，
而为了防止出现更糟糕的后果，男人必须将这股能量重新吸收进体内。另一边，此刻的武田和夫正吐槽着，这次的计划又失败了，而他正是发布任务的剑王家族898。他本想借此机会看到有关男人的状态窗口，不过可惜的是他失败了。如果能够一次成功就好了，看起来这阵子都要低调一点了。虽然武田和夫知道男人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才，但他的上级是依靠事实才能做出决定的地方，所以想要招揽他，武田和夫就必须得到男人的状态窗口，并通过窗口提供的信息来证明他的价值。看起来是时候该使用特殊的办法，就像对待剑王那样。就在能量失控之后，男人果断选择将其吸收。经过片刻的努力，这时的男人才平息了这股能量。与此同时，前方传来武力增加1点的提示，如今他的武力值已然来到了18。而就在这时，因为武力值超过了17，所以往后男人都只能从危级以上的圣物中吸取神力，这可真是太过分了。毕竟危级圣物的价值太过昂贵，看起来这阵子都别想着提升神力了。就在男人正这么想时，世雅却表示他已经收到了50亿的打款。不过你怎么会是这副模样？虽然他表示未曾发生过任何事情，但世雅并不相信这副说辞，随后便要为他处理伤口，这可真是拿你没有任何办法。画面一转，两人来到烤肉店一起共进晚餐，这是男人回归后第一次吃上正餐。而世雅认为两人至少要在一起吃顿便饭，因为他将要回到学校里去了。毕竟身为学生会会长，如果老是休息的话，影响会很不好，并且快到了接受天赋的日子了。而这时的他才想起，8月22号是尹世雅的18岁生日，同时也是他接受祝福获得天赋的时刻。虽然他希望获得一个不错的天赋，以此用来改变那些糟糕的局面，但最终他只获得了 F 级天赋。在那一刻，坚强许久的世雅终于崩溃了。如果就这么告诉他的话，他肯定会非常的失望，所以男人只有慢慢降低他的期望值。不过是从明天开始要回学校吗？世雅对此表示肯定。那么从明天起，他将开车护送世雅上学。虽然世雅对舅舅的做法感到有些疑惑不解，但最终他还是答应了下来。画面一转，此刻的两人正呆愣在了原地，因为地下车库居然空空如也，曾经那么多超级跑车停放在这，如今居然荡然无存。而他们忽然想起，难道是被他们处理掉了吗？就在两人不知所措时，一旁破旧的小车引起了男人的注意，而这是世雅母亲的小车，所以那些人无权处理这个。随后只见男人当即发动了小车，虽然这辆车的年份有些久远，但看起来还能凑合使用。片刻之后，他们来到了战网学院，而在这时，只见一位大块头正气势汹汹地朝着他们怒吼，马上把车挪开。虽然男人知道这辆破车一定会引起别人的注意，但他没想到会来得这么快。随即他便缓缓走下小车，说话注意分寸，他也是学生的监护人。就在这时，一旁的两人发现眼前之人居然是盛志涵，于是将其拍下上传到了网上，一瞬间便引起了众多网友的议论。另一边，李海岩朝着李佳莹下达了指示，他们将要前往战网学院，随后便开始梳妆打扮起来。毕竟上次盛志涵居然拒绝了他的邀请，这一次他必须找回面子，你就给我等着吧。盛志涵，他只是出现在了比赛场上，却让所有人为之一颤，因为他曾独自击杀过黄金级别的怪物，而如今出现在这，简直就是降维打击。就在男人与大块头即将发生冲突时，下一秒，只见其一拳朝着男人迎面扑来，而此刻的众人却是表现得一脸震惊，因为硕大的拳头竟当场刹停在了男人鼻前。原本他还想着挣扎一番，却发现自己连嘴巴都无法张开。只见男人抬手一挥，随后他便径直朝着地面磕去，紧接着便开始训斥起他来。身为学生的家属居然如此的粗鲁，即使无法树立好榜样，也不能展现出这么粗鲁的一面。就在这时，一旁的声音喊住了尹世雅，而她居然是世雅的同学金希珠。看起来他们的关系还不错，可当看到世雅居然乘坐着如此破烂的小车时，他却当场表示放学后会亲自接送她回家。而这时的男人却感到有些疑惑，世雅有这么要好的朋友吗？总感觉有些奇怪。片刻之后，当李海岩等人来到这里时，却发现盛志涵早已离开了这里。此刻他正骂骂咧咧地诉说着心中的不满，因为他害怕盛志涵会加入其他工会。与此同时，只见前方传来了盛志涵参加比赛的直播画面，而他瞬间有了主意，从现在起，他将要时刻关注着他。画面一转，此刻的盛志涵早已紧握右拳，下一秒，他一拳便将面前的敌人当场击飞，随后更是甩出一记右边腿。紧接着只见他缓缓凝聚能量，无名神功天雷步法。下一秒，只见一道闪电从人群中划过，一瞬间，男人便将在场的敌人全部消灭。看起来他越来越能够掌握这股力量了。就在这时，只见一旁的两人开始讨论起来，那不是盛志涵吗？据说在青铜联赛中独自击败了黄金级别的肉魔像，在青铜联赛中遇到这种家伙，
就宛如晴天霹雳一般。伴随着比赛结束的通知，此刻的男人再次获得了第一，而由于连续5次获得第一，所以他的经验值和 GP 增长了200%，并且因为等级已经达到了15，游戏中的地牢得到了解锁，这可真是太棒了！没想到这么快就解锁了地牢。地牢是达到等级15之后开放的副本，在那里不仅需要战斗，更要处理一些陷阱、迷宫以及谜题，但一个人的能力是有限的，所以地牢一般都建议团队进行合作攻略。不过目前盯上他的家伙太多了，如果团队在进入地牢之后将他当成目标，那就麻烦大了。虽然他有一丝想要加入工会的想法，但想想还是算了，毕竟以后要脱离工会可就没那么容易了。如今的他能做的也就只有等待了。当他到达银色等级时，他将创建属于自己的工会。他只是闻到了一股熟悉的香味，却要为此赌上整个人生，因为他确信李海岩就是 Zero， 而男人需要确认一下他的天赋是否发生了改变。就在结束完青铜联赛之后，此刻他正与尹诗雅一起共进早餐，但令诗雅没想到的是，舅舅的厨艺会这么好，这全都多亏了之前天天做饭的缘故。不过话说回来，你以后都要坐你朋友的车回来吗？而诗雅却对此给予了否定的答案，因为他太过热情了，所以导致诗雅有些不太适应。毕竟从一上车开始，他就关心起了诗雅的近况，这听起来有些许糟糕。而且还有一点，诗雅觉得母亲的小车非常温暖，当然就连男人也有着同样的感觉。画面一转，男人再次驱车来到了战网学院，而令他没想到的是，李海岩等人早已在此等候多时，不过就是看起来表情有些许严肃。当他问起他们为何会出现在这里时，他却表示自己是提前来到这里，而一旁的世雅也非常识趣，连忙表示自己要去上学。那么现在是否可以抽出一点时间了呢？盛志涵。片刻之后，两人来到了户外，不过就是周围有许多人围观，所以男人有些不太适应。随后李海岩便开始进入正题。盛志涵作为第一个让他追着跑的男人，所以他为其准备了一个不错的方案——白金级合约。闻此，周围的人瞬间觉得自家的工会没戏了，因为他一上来就打出了王牌，就连男人也对此感到难以置信。没想到他居然做足了准备，而他之所以提出这个方案，是为了表达对盛志涵的心意。闻此，一旁的李佳莹瞬间明白了一切，这全都在他的计划之中，无论是为了对付其他工会，还是拿下盛志涵。而在这时，此刻的男人却表现得难以置信，因为他身上的香味与 Zero 一模一样。这下的他终于确定李海岩就是 Zero， 不过他很好奇他的天赋是否受到了影响。而这时的他忽然想起自己不能光付出没有任何回报，于是便朝着男人索要号码，可他却对此做出回应，不妨打个赌如何？因为目前的他已经达到了等级15，所以他的第一个副本将会是地牢。而此刻的两人却表现得一脸震惊，没想到他居然这么快就解锁了地牢。那么赌注又是什么呢？如果在地牢中他不能获得第一的成绩，那么他就会加入分歧者工会，而且会将他的号码双手奉上。难道你要在没有加入任何工会的前提下独自攻略地牢吗？可这样许多人会盯上你的，所以这样不是很值得尝试一番吗？那么我该下怎样的赌注呢？如果他赢了，他将要查看李海岩的状态窗口，他要确认李海岩的天赋是否发生了变化，而这个时候培养还只是一个经验棒，对于别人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尴尬的天赋。不过从他的表情来看，似乎天赋并没有任何变化，但他还是需要亲自确认一下。在双方确定好赌注之后，只见男人当即便进入了战网，而他很快就会结束一切。伴随着一道蓝光浮现，这次的游戏是地牢统治者的坟墓。他只是击败了坟墓中最低级的守卫，却震惊了在场的众人，因为他展现出了与青铜选手不符的实力。就在男人进入战网之后，前方传来了本次副本提示：统治者的坟墓，难度为高。这个副本中会有许多怪物登场，但它几乎没有复杂的迷宫和陷阱出现。不过它的难度被评为高是有原因的，因为如果想要成功攻略这个副本，那么全体队员都必须生存到最后，所以在这个副本中拥有一支合适的队伍是非常重要的。与此同时，伴随着游戏开始的提示传来，此刻男人眼前出现了3位队伍成员，而他们不仅拥有很好的装备，甚至来自同一个工会——黑鹰工会。显然他们对于队友是盛志涵感到非常兴奋，并且认为这次绝对可以拿下第一的成绩。与此同时，只见男人率先表示将会由自己来为他们开路。虽然他们对此表示有些担心，但他却示意其不用担心，因为他对于自己的实力很有信心。不过幸好这次没有兽人，否则清理衣服会让他感到非常头疼。那么接下来开始进行攻略吧。按照地图的指引，男人等人很快便来到了副本地下一层。此刻众多守卫正从地上缓缓冒出，就在众人愣神之际，只见坟墓的守卫便赫然站在了他们面前。这时的他们正商量着使用魔法来进行开路，可一旁的男人却当场制止了他，随后便向他们示意只需跟在他的身后即可。下一秒，
众多的守卫便朝着男人发起了进攻。只见他正以灵敏的身法规避着所有伤害，紧接着一拳便将面前的守卫瞬间击破。随后只见一道人影闪过，这条道路上的所有守卫便被清理得一干二净。而通往统治者坟墓的道路共有10条，每条道路都有一个小队正在清理，所有的道路最终都通向地下7层，也就是 BOSS 的房间。此刻，盛志寒队伍正以强大的实力处于第1的位置。很快，他们队伍便来到了地下3层，就连在场的众人都对此感到难以置信，因为拥有强大防御的坟墓守卫，此刻在男人面前就宛如沙子一般。与此同时，只见武田和夫向男人捐赠了1万 GP， 这家伙到底在做些什么？看起来就像是在不顾一切地拉拢他。而当网友们问起他是否有打算离开这里时，他却表示对此根本就没有任何兴趣。紧接着便当场禁止了武田和夫的发言。在不知不觉中，他们已经攻略完了地下3层，而队友们则对此表示非常抱歉，因为他们并没有派上任何用场。如果能够跟男人一直合作下去就好了。可就是这一句话，让男人瞬间起了疑心。片刻之后，他们来到了地下4层，没想到这里居然是一条直线。而从地面和墙上的洞口来看，这里隐藏着非常多的陷阱，看起来似乎所有的陷阱都集中在了这一层里。随后只见男人表示，在这里我可以加快速度了吧？当然，没有任何问题。而这一次仍旧是由男人带队。就在他正缓缓朝着里面走去时，此刻众人的心里早已做好了打算，因为剑王家族787号发布了一项任务，只要完成消灭自身的任务，就能够获得10亿的报酬。此刻，武田和夫正一脸悠闲地观看着直播画面。盛志寒，这下你该怎么办呢？他所发布的任务已经被很多人接下了，但他们是绝对不会表现出来，而这将意味着，当开始行动的那一刻起，他就注定会失败。在这场死亡就意味着失败的游戏当中，众人却是纷纷举起兵器对准了自己，因为他们接到了一项特殊任务，只要阻止盛志寒获得第1，就能获得10亿的酬劳。就在男人开始行动之后，下一秒，数支弓箭便朝着他们迎面飞来。正当法师想要使用魔法将其消除时，男人却示意他不用动手。只见其抬手一挥，所有的弓箭便被刹停在了空中，因为这可是拥有力属性的绝对领域。此刻众人皆是一脸震惊的表情，这到底是什么力量？而这时的法师则注意到了队伍中落后的2人，他们正拿着手里的兵器对准自己，难道他们是想要消灭自己吗？闻此，男人当即转过身来。就在法师释放魔法阻止他们的行动时，下一秒，只见通道中猛然出现一道闪电。等到众人回过神来，男人早已一拳打掉了他们手中的兵器。紧接着男人抬手一挥，2人便被一股无形之力压倒在了地上。这真是太危险了，游戏差点就结束了。幸好男人及时阻止了这一切。而这时的2人互相开始埋怨起来，你难道也接下了那个任务吗？闭嘴，难道你没看出来吗？与此同时，男人也得知了他们为何会这么做的原因。看来他们都接下了同一个任务，只要他们其中1人死亡，那么这场游戏就会当场结束。这可真是太丢脸了。作为工会中的一员，他感到非常抱歉，但男人却表示他根本就不用道歉，因为他也跟那2人一样。黑鹰工会在场成员全都接下了这个任务。至于盛志寒到底是如何得知的，这一切都要从金色流光身上说起。他从比赛开始就一直观察着众人的一举一动，而在那时，他注意到了剑王家族989号发布了一项特殊任务，完成消灭自我的任务就能够获得10亿的报酬。于是他便选择使用捐赠的方式将此事告知了男人。虽然捐赠了1000万 GP 有些心疼，但身为盛志寒的忠实粉丝，这点小事根本就不值一提。伴随着男人挥动着手指，下一秒，法师便应声倒在了地上。不管那个人有多恨我，但在一个任务上花费10亿是不是有点太奢侈了？要知道一般人根本做不到这样。所以他得出了一个结论，那家伙的背后至少有个强大的工会，或者是特定的某些势力。那么这个人到底会是谁呢？看起来那家伙非常想要看到男人的状态窗口，于是男人决定更改之前的承诺，他将订阅人数涨到了100万人，同时每场比赛获得第1的承诺不变。而从他的表情中不难看出，他认为这是一件好事，毕竟之前他还担心20万订阅很快就会达到，这下的他终于可以不用担心这些了。随后只见他将众人绑在了一起，紧接着便带着他们前往了下一个楼层。画面一转，只见此刻的众人都表现得一脸震惊，因为源源不断的守卫正朝着他们缓缓靠近。他只是轻轻握紧拳头，却瞬间击碎了所有的坟墓守卫，因为这可是传闻中的绝对领域，是一个完全由他支配的空间。就在男人带领着众人前往下一个楼层时，此刻他们正表达着内心的不满，这家伙真的跟我们是同一个级别吗？而在10分钟之前，虽然他们的行为被盛志寒当场阻止，但他们仍旧对此感到十分不满。可下一秒，只见男人在其身上快速点击了几下，紧接着他便无力地瘫倒在了地上，而他对此感到非常震惊。这难道是传说中的点穴吗？那可是成为顶尖的武术家才能做到的事情。该死，他不是治疗师吗？为何能够做到这些事情？与此同时，此刻的他忽然想起，
盛志涵似乎对于侄女的事情非常敏感，可正当他想开口说话时，却被盛志涵当场制止：“你就好好闭上嘴吧。”紧接着，众人便被他拖拽着前往了下一个楼层。画面一转，盛志涵等人来到了地下6层，面对眼前众多守卫的围攻，此刻的他也显得有些许惊讶，因为这个数量远远超出了他的想象。而就在他愣神之际，只见守卫率先对其发起了进攻，男人瞬间挥出一剑进行抵挡，紧接着便将众人一把扔到了后方，随后一道人影闪过，众多守卫在顷刻间就被男人消灭得一干二净。与此同时，地下坟墓传来一阵剧烈的震动，下一秒，只见铺天盖地的守卫正朝着男人缓缓靠近，望着他们那散发着金光的眼睛，这些家伙与之前的守卫完全不同。就在这时，前方传来任务提示：消灭所有守卫，奖励1000成就点数，这可真是太棒了。随后只见男人抬手间便给众人施加了一层盾牌，紧接着举起手中的长剑朝着盾牌进行敲打，因为只有增加了力属性的盾牌才会变得更加坚固。那么接下来就该轮到你们了。下一秒，只见男人瞬间释放出绝对领域，而他对于这种能力早已使用的得心应手。凡是进入到领域之中的事物，他们的行动都会变得非常缓慢，他只需轻轻握紧拳头，就能够将他们瞬间击碎。这就是他所支配的空间。难以想象，巴伦使用它居然只是为了强化魔力。与此同时，只见男人缓缓举起手中的长剑，下一秒，一道剑气龙卷席地而起，紧接着前方传来提示：你已完成特殊任务。他只是朝着 BOSS 虔诚地进行了跪拜，却因此通关了地下7层，并且毫不费力地打开了回归的通道。就在男人以一己之力通关了地下6层之后，此刻他们来到了地下7层，最终 BOSS 的房间。只见 BOSS 正开口喃喃道：欢迎你们的到来，掠夺者。所谓黄金，是最终都会被抢走的东西，我会给予你们一切想要的东西。而地下7层的通关条件便是向我行礼致敬，并且是所有队员都必须参与。随后只见 BOSS 面前显现出4道白光，而他们需要在这道白光里面行跪拜之礼。紧接着只见男人抬手间便解除了他们的束缚，下一秒，男人猛然睁开双眼，随后众人都不由自主地朝着前方飘去，而这是因为男人的武力值达到了18，导致绝对领域的面积和作用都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与此同时，只见 BOSS 一声令下，盛志涵便控制着众人朝着 BOSS 缓缓跪下。这下应该结束了吧？面对众人的跪拜，此刻的 BOSS 表现得非常满意，紧接着便打开了他们回去的通道。虽然他们痛失了100亿的酬劳，但得到了比赛第1还是蛮不错的。而一旁的魔法师则是非常好奇，盛志涵为何毫无动静，因为他们并不知道，就在刚刚，盛志涵接到了一项特殊的任务，向统治者表现出真正的敬意，奖励5000成就点数以及统治者的剑。5000成就已经是非常令人惊讶的奖励了，没想到居然还有统治者的剑，难道那种巨大的东西也是我的奖励吗？真正的敬意吗？此刻男人不由得打起了一旁魔法师的主意，而就在他愣神之际，只见男人抬手间就将其吸附在了手上。掠夺者之王，这便是我对你真正的敬意。紧接着便将手中的魔法师一把扔出，伴随着他触碰到战马的瞬间，前方传来了玩家死亡的信息提示。就在众人一脸疑惑之际，此刻的 BOSS 表现得颇有兴趣。掠夺者之王难道指的是我吗？当然，这是我对你最真诚的尊重。除开那些黄金，我想要拥有真正有价值的东西，比方说你手里的那把剑，统治者之剑，将其从 BOSS 手中掠夺过来，才能体现出我真正的尊重，同时也是完成特殊任务的唯一途径。闻此， BOSS 当即感到非常有趣，并夸赞了男人如此大胆的举动。我会将我的宝物赐予你，因为你对我表达了最真诚的尊重，我会满怀着感激收下它的。那你就试着将其接下吧。我的凤凰之剑。男人只是简单的挥出一剑，却让 BOSS 感到万分震惊，因为仅仅一击，他便瞬间摧毁了 BOSS 手中的神器。就在 BOSS 即将给出凤凰之剑时，此刻男人正做好了将其接下的准备。与此同时，只见一股热量朝着他们迎面扑来，过高的温度甚至导致他们当场发生了自燃。这下情况变得有些棘手了，看起来他们并不能坚持多久了。虽然他们的死并没有任何关系，但当他们死去的那一刻起，男人手中的兵器也会随之消失。为此，他必须赶在那之前解决这件事情。而在这时，过高的温度瞬间融化了遍地的金币，就连队员也抬走了2人。从男人的直觉来看，这把凤凰之剑他肯定是无法将其接下的，唯一的突破口就只剩下他手里的那把长弓。在他射出弓箭之前，男人必须摧毁长弓。在很久很久以前，一个迷路的人面前出现了一位圣人，圣人给他指引了一条前进的道路。至此，三才武功便来到了人间，而其最重要的便是精准以及超高速的突刺。伴随着男人猛然刺出一剑，此刻 BOSS 也即刻做出了反应，可下一秒，一击仙人指路袭去，当场便将他的长弓瞬间摧毁。就连 BOSS 对此感到十分震惊。你叫做什么名字？男人表示自己叫做盛志涵，你是一位相当出色的战士。紧接着只见他将凤凰之剑给予了男人，
你给予了我足够的尊重，这把凤凰之剑就赐予你了。掠夺者盛志寒，我期待与你的下一次见面。当然，我也一样。随后只见 BOSS 缓缓消散在了空中，紧接着经过一番测试，男人发现这玩意用的还挺顺手，只要将后面的羽毛去掉就能当成长矛使用。与此同时，网友们正在议论纷纷，因为就算是慢放镜头下，他们也没看出男人到底做了什么，而这是必然的结果。仙人指路不仅速度之快，更像剑气一样无法捕捉。看起来我越来越擅长使用无名神功了。虽然刚开始使用时不太适应，并且消耗了太多的力量，但伴随着使用次数的增加，他变得越来越得心应手了。按照这么发展下去，在不久的未来，他将彻底把它掌握。与此同时，前方传来男人免除地下7层测试的信息，那么接下来就该着手处理一下剩下的队员了。此刻，男人猛然转起了手中的长矛，在他惊恐的目光之下，只见一道身影晃过，随后前方便响起了提示：队员已阵亡。他只是从副本中带回了兵器，却让所有人感到万分震惊。就在男人攻略完地下7层之后，此刻他正带着凤凰之剑回到了地球，而众人却表现得非常震惊，因为这居然是从青铜副本中拿到的。不过你们都应该有看直播吧？这次我又得到了第一，那么按照约定，你将给我看看你的状态窗口。但是在那之前，他却要求男人将长枪放下，毕竟长枪散发着强大的力量。画面一转，李海岩将自己的状态窗口展示给了男人，而男人却表现得异常兴奋，就如同预期的那样，李海岩拥有的天赋正是培养。不过他似乎非常讨厌自己的天赋，毕竟他为了得到天赋花费了大量的精力，但却得到了毫无作用的培养天赋。他甚至认为自己就不该去到那个学院。此刻男人露出了一抹微笑，因为他非常的开心，随后便从口袋中掏出手机，并希望李海岩能够给出自己的号码。可我不是输了吗？这又是什么意思？并没什么，只是单纯的想要个号码而已。不过之前的名片上不是有我的号码吗？那种东西早就弄丢了。而他对于男人的举动表示非常不解，难道他是对培养天赋有兴趣吗？随后他便在手机上输下了自己的号码，紧接着便转身离开了这里。画面一转，众人正观看着男人的通关记录。是呀，你的舅舅真是越来越强大了。而一旁的金希珠听闻似乎有些许不太高兴，不过在他们的印象中，男人在几个月前还是一副邋里邋遢的模样，没想到变化居然会如此巨大。与此同时，一旁的希珠提醒着世雅，那一天就快到了，你的18岁生日，同时也是你获得天赋的日子。而同学们则开始了猜测，世雅至少能够获得 S 级别的天赋，毕竟他的父亲可是3S 级别天赋的剑王，母亲是双 S 级的圣女，并且最近非常活跃的他的舅舅天赋至少也是 S 级别的。但世雅却对此认为天赋和血缘并没有任何关系。尽管如此，世雅对于自己将要觉醒天赋的事实还是感到有些紧张，但一旁的希珠却对其表示不用担心，因为到时候他会赠送一份礼物给他，所以请他一定要接受。另一边，只见一位学员忽然瘫倒在了地上，剑王以强大的实力瞬间击倒了几人。通过数据表明，剑王比以往还要更加的强大，他的所有能力都得到了大幅度的提升，而他们对此非常期待。剑王加入新卫队之后的首次参赛，究竟会有怎样的表现？一颗平平无奇的足球，竟让他一跃成为了世上最强的法师。就在盛志寒赢下对赌协议之后，此刻的李海岩正表现得心烦意乱，因为他的父亲要求他尽快结婚，但他对于这种包办婚姻根本毫无兴趣。而且最令他生气的便是，他本以为相亲对象会是新卫队中的那个胖子，没想到居然是个秃顶老头。看起来富有并不能解决所有问题，不过你不打算回家休息吗？他对此给予了否定的答复，毕竟他认为待在这里会更加舒适。随后他便对林佳音表示非常抱歉，因为凭借他的 S 级天赋，他可以在战网中闯出自己的一片天，但他却将时间浪费在了保护李海岩身上。不过他则认为这些都是他心甘情愿的，他将保护李海岩直到继承整个集团为止。而此刻的李海岩当即表示自己将会尽快从家里脱离出来，并用自己的双手创造许多财富。难道你创造财富的办法就是投资赌局吗？这次可不一样，我有着必赢的把握。你是指 H 国与巨国的比赛吗？那可真是相当安全的投资了，毕竟 H 国大部分人都认为巨国会赢取本次比赛的胜利。与此同时，只见盛志寒给李海岩发送了一条短信，而短信内容甚至让他当场愣在了原地。画面一转，男人正以烤肉热情招待着迭戈马希德。酒过3巡之后，他便开始吐露自己的心声。他原本是世界顶级的足球明星，但因为战网的出现，导致他在一瞬间的人气跌落了谷底，甚至最终落了个妻离子散的局面。而盛志寒对此非常了解，他本就是家喻户晓的足球明星，可因为战网的出现，导致人们对体育渐渐失去了兴趣，最终人们忘记了足球。不过他很好奇，为何盛志寒会想要他成为一名法师？因为你所拥有的天赋，他能够强化所有与足球相似的道具，对吧？当然，每当使用与足球相似的东西时，他能够获得300倍的加成，但他根本无法成为一名法师，因为他的法力值低得非常离谱。
与此同时，只见男人当即召唤出一个道具——阿拉克涅的宝珠，蜘蛛族阿拉克涅所使用的魔法球，其特点则是非常具有弹性，而这件便是最适合他的装备。那么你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吗？毕竟在前世，他可是世界上最强大的魔法师。虽然他非常想要将其拥有，但高昂的价格却让他望而却步。不过男人早就打算将其赠送给他，因为他来到这里只有一个目的，那便是邀请马西德加入自己的工会。可是你能支付得起这件装备的价格吗？当然，因为我很快就会挣更多的报酬。另一边，李海岩望着手中的信息陷入了沉思，因为盛志涵将具体的比分都告诉了他，倔国将会以3-1的局势碾压 H 国。与此同时，只见剑王缓缓走上了比赛舞台，接下来 H 国与倔国将展开激烈的对决。剑王只是轻轻挥出一剑，却震惊了在场的众人，因为他竟当场用剑洞穿了自己的胸膛。就在 H 国与倔国开始比赛之际，此刻盛志涵将自己的赌注拿给了马西德观看，居然是 H 国拿下了第一场比赛的胜利吗？而马西德对于这个结果抱有怀疑的态度，毕竟倔国有着最强的剑王坐镇，那家伙拥有着压倒性的实力。随后只见男人指向屏幕，不如就让我们亲眼见证一下吧，结果到底会怎样？画面一转，此刻比赛正式开始，而规则如下：击败所有的对手，比赛共有5轮，率先拿下3轮比赛胜利的则为获胜者。随后只见剑王朝着众人发出指示，好好跟在我的身后。可众人却对此表示拒绝，他们并不打算听从剑王的指挥，因为由于剑王的参赛，导致他们的会长赛吉被迫下场。可剑王却没有感到丝毫愧疚。与此同时，只见一道光柱从天而降，径直击中了剑王。原来是 H 国的参赛者率先发起了进攻。就在众人决定朝着剑王发起总攻时，只见剑王猛然挥出一剑，当场便将他们瞬间击退。与此同时，此刻的众人却是一脸的难以置信，因为剑王亲手洞穿了自己的胸膛。既然你们不愿意听从我的指挥，那么我也就没必要参加这场比赛了。下一秒，前方传来 H 国获得首杀的信息。此刻众人对此表现得极为震惊，就连马西德也不例外，而他很是好奇盛志涵到底是如何得知此事的。但男人却表示这无可奉告，还是专注于眼前的比赛吧。就如同预料中的那样， H 国很快便拿下了第一场比赛的胜利。由于剑王出乎意料的举动，所以导致 H 国的李金诺获得了 MVP。与此同时，此刻的众人正对剑王的行为表示不满，毕竟身为一方战队的代表，居然当众做出如此行为，简直就是有损战队的颜面。而剑王对此做出回应：我无法容忍你们这些幼稚的行为，你们就是一群毫无专业精神的垃圾，我不想在你们身上浪费时间。如果你们不能承认我是队长，那么我永远不会参赛，要么与我一起获胜，或者和刚才一样继续经历失败。最终他们无奈地选择了前者。伴随着第2轮比赛的开始，只见剑王再次站在了比赛场上，难道他又要重蹈覆辙了吗？但很快他们便察觉出了不太对劲，因为这次的气场完全不同。就在他们正准备进行防御时，下一秒只见一道凌厉的斩击瞬间打出，当场便抬走了队伍中的2人。就在众人一脸震惊的目光之下，这家伙终于要动真格了吗？他不过是拿下了整场赌注的胜利，却震惊了在场的众人，因为他精准预测出了2队的比分。就在剑王展现出真正的实力之后，只见其一剑便将面前的2人瞬间击杀。仅2次进攻，剑王便当场将2队的比分追平。很快画面就来到了第4轮比赛，而在上一轮比赛中，剑王以其强大的实力碾压了众人。不过这一轮可没那么简单了，只见战士对其发起了极为猛烈的攻势，就连一旁的法师也使出了浑身解数。不到片刻，剑王便被锁链牢牢缠住。可就当众人正准备将其围攻时，下一秒剑王一把便放开了左手紧握的长剑，而后更是当场拦住了战士的进攻。就在他一脸疑惑之际，只见剑王猛然发力，当场便将战士瞬间击飞。而此刻的法师正想着加固锁链，可剑王早已一个瞬身来到他的面前，紧接着一道凌厉的斩击划过，当场便将其抬走。就在2位队员即将为他们提供帮助时，一旁的新卫队却当场制止了他们：你们可别太小看我了。与此同时，剑王早已御剑飞行来到他的身前：你们可真是一群乌合之众啊！难道你加入倔国就是为了耍帅吗？看起来御剑的确很帅，如果你的能力能和你的嘴巴一样厉害就好了。闻此，他当即爆发出全身的能量，紧接着一股雷霆之力倾泻而出，这可真是太棒了，正好可以测试一下我最新研究的技能。伴随着剑王高举长剑，下一秒一柄巨剑从天而降，当场便将赛场瞬间炸毁。就在众人一脸的难以置信时，剑王仅凭一己之力，便以3-1的优势拿下了整场比赛的冠军。与此同时，正在观看比赛的马西德则表现得一脸震惊：你到底是如何精确知道比分的？但男人也只是告诉他，这都是在梦里看到的。虽然通过这个挣到了不少，但有件事情却出乎了他的意料，因为与前世相比，
这时的剑王似乎变得更加强大了，即使男人获得了无名神功，也无法轻易将其击败，毕竟那家伙还拥有着3S 级别的道具。不过也没有多大关系，即使剑王变得多么强大，我只需要变得比他更强就行了。等着我，那一天很快就会到来。他不过是送出了一颗普通的足球，却收到了来自最强法师的信任，并且毫不犹豫地加入了工会。就在比赛结束之后，此刻李海岩表现得极为震惊，因为他真的赢了，并且整整挣了2个多亿。可到最后结算时，他却损失了2000多万，因为他之前又追加了赌注，他认为倔国会以3比0的局面赢下 H 国，为此他投下了2亿的赌注，而最后的结果便是他最终损失了2000多万。另一边，男人将魔法球赠予了马希德，并向他发出合作邀请，而他很是不解，为何男人会看上他这种无名小卒？难道他真的那么有价值吗？当然，我相信我的选择是不会出错的。随后，男人便将面前的魔法球推给了他。我相信你一定会成为最强大的法师，这份礼物便是对你未来最大的肯定。我需要你，马希德。闻此，他当即陷入了沉思，因为很久没有人对他说过这种话了，他非常怀念这样的感觉。而如今，盛志涵的出现再次给他带来了希望，所以他没有任何理由拒绝这个邀请。我很期待与你的合作，会长，我将会尽最大的努力回应你的期望。那么，我期待着你的表现。画面一转，在青铜联赛当中，林佳莹一路披荆斩棘，此刻正有2名参赛者朝他发起了进攻，而下一秒，只见其以华丽的姿态瞬间斩杀了他们。随后前方传来提示，林佳莹获得本场比赛第1。虽然这是个不错的成绩，但这对于他来说远远不够，他需要变得更强才行。无论是在比赛中大获全胜的剑王，还是新起之秀盛志涵，与他们相比，自己还差得很远。为此，他必须付出更多的努力。另一边，望着手机传来的信息，此刻的世雅感到非常失望。虽然金希珠表示非常担心他，但他仍旧装作坚强的模样。就在这时，一阵急杀打断了2人的谈话，而在他们面前的，则是一大群记者们。与此同时，男人正朝着世雅的方向赶去，伴随着一阵跳跃，他能感觉到自己的身体素质明显提高了不少。而想要找到世雅的踪迹，他必须登上这座城市的最高点。画面一转，望着楼下人来人往的场景，此刻的盛志涵不禁怀念起了从前，在前世，他也时常待在很高的地方。而这时的他才意识到，尹世珍在这个时期到底有多强。虽然盛志涵从未与他交手，毕竟地球开始遭遇毁灭时，排名第1的剑王却突然消失了。虽然他并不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但他可以肯定的是，这时期的剑王与自己前世的巅峰时期一样强大，所以无论如何，他都要比过去变得更加强大，并且更快掌握无名神功。另一边，一旁的大叔正极力制止着众人的行为，而他们依旧对其不依不饶，甚至认为剑王之所以会变成这样，都是因为世雅的存在。正当事情即将愈演愈烈时，只见那个男人正朝着众人缓缓走来，伴随着他手中凝聚魔力，下一秒，众人便被一股神秘力量瞬间弹开。你居然敢向记者动手，难道你就不怕网络的压力吗？当然，我很在意，所以我现在已经很收敛了，因为这是第1次，所以我选择原谅你们。你们应该庆幸自己还活着。随后他便朝着世雅说道，已经没事了，是时候该回家了。在向他们道谢之后，男人便搀扶着世雅离开了这里。而此刻的西珠再也掩饰不住内心的喜悦，随后更是哈哈大笑起来。这时的众人才反应过来，她好像就是太原日报会长的孙女金希珠。看起来这下世雅应该彻底完蛋了。另一边，剑王居然当众宣布自己没有任何女儿，看起来这就是记者们蜂拥而至的原因。此刻的盛志涵很是气愤，但他也不知道该如何平复世雅的心情。就在这时，世雅却突然表示，之前答应我的愿望还算数吗？你是只找到影子女王吗？当然，他对此表示肯定。随后他便一把掏出手机，没错，我找到了影子女王。他不过是击穿了一道屏障，却让网友们瞬间热血沸腾，因为他是首个打破常规的存在，并且那可是比赛专用的屏障，能够抵挡钻石级玩家所有的进攻。就在世雅找到了影子女王之后，此刻他发表了自己的观点，她是最有可能的人选。相较于坐在王位之上的精灵女王，世雅倒是觉得她更像是影子女王。随后他便将图片发给了舅舅，首先是她的眼睛，眼白部分呈现黑色，可是非常罕见的情况。其次还有另外一件奇怪的事情，在比赛开始前，他总是盯着第1名不放，而且每次比赛都观察着舅舅。所以世雅特地查看了每一场比赛的记录，结果发现，凡是他观察过的人选，最终都获得了第1的成绩，就好像他能够看到未来似的。并且更重要的还有一点，那便是他脚下的影子。虽然因为画质不好看得不太清楚，但他能感觉得到不太对劲，看起来这的确是一项重大的发现。随后他便向世雅表达了感谢，并决定在下次比赛时进行确认。不过你的愿望是什么呢？只要是你说的，我都会答应你的要求。那么我的愿望是……画面一转，男人再次来到了斗兽场内，而在今天，他将打破常规，击破观众台上的屏障，并对那个精灵进行一番确认。看一看，
她到底是不是影子女王。不到片刻，男人便完成了10次击杀，而这足以让他保持第一的位置。那么接下来就该想办法打破这道屏障，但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毕竟他的强度就相当于钻石级别的玩家，而且能够挡下所有的技能和攻击，就连男人的流浪者之眼也无法穿透这道屏障。为此，想要看到他的真实面目，就必须创造出一个缺口。此刻只见他缓缓凝聚力量，毕竟拥有了非常强大的兵器，虽然不能发挥他的全部能力，但仅用突刺就足够了。伴随着他的猛然发力，一招仙人指路瞬间打出，可却未对其造成任何伤害。不过此刻的网友们却炸开了锅，因为盛志涵真的这么做了，而他并未因此止步，反而更加凌厉地打出无数道进攻。不到片刻，偌大的屏障就被他打出了一道细小的洞口。与此同时，只见他猛然发动了流浪者之眼，因为他必须赶在屏障恢复之前看到他的真实面目。可随后他却当场愣在了原地，因为他竟身处在了异空间里。而在这时，他的身后竟亮起了一道白光。等他转头望去时，他却是感到非常震惊，因为一双巨眼正注视着他。他只是觉醒了最垃圾的 F 级天赋，却要因此遭受众人无情的谩骂。就在青铜联赛上遇到暗影女王之后，此刻的男人已经躺在家里3天3夜，而他久久无法平静下来，因为那家伙实在是太可怕了。用青铜级的身体对上那种家伙，男人根本就毫无招架之力，就算是拥有回归前的实力，男人也不一定能够将其战胜。不过那家伙的实力也许会带来很大的帮助。随后只见他打开了成就商店，根据以往获得的成就点数，此刻的成就商店已经提升到了等级5，而提升带来的新功能便是星座槽位的添加，这样他就能够多选择几个星座了。不过现在购买它还为时过早，毕竟如今的地球还处于新手教程模式，所以暂时还用不上这个东西。于是他选择了增加称号槽位，紧接着便开始查看起自己的状态窗口。不知不觉中，男人的等级已经提升到了22级，距离成为白银玩家还剩下3级。而他之所以选择增加称号是有原因的，因为他很快就要获得武神的继承者这个称号。当盛志涵的武力值达到30时，他就会习得无名神功，在与武神联系的过程中，只要将其战胜就能获得该称号，而这也是他前世中一直使用的称号。无论如何，他必须尽快习得无名神功，因为他很快就会对上那个家伙。画面一转，只见男人正带着世雅寻找空房，但似乎世雅还是觉得空间小了许多，而这也是理所当然的，毕竟他之前一直都住在剑王宫里。不过就连男人也没有想到，他的愿望居然是搬家，看起来那里的确给他带来了不少的痛苦。为了尽快带他脱离那个环境，于是男人当即便决定，他们需要更大一点的房子，毕竟世雅也快成为一名玩家了，所以需要更大的空间摆放连接器才行。当然，介绍人当即便答应了下来，而他一直都是盛志涵的忠实粉丝，他很感谢男人对于世雅的照顾。虽然他以前曾是剑王一族的成员，但当剑王离开这里时，他便果断退出了家族。不过他还是很担心世雅的，如今看到他这般坚强的模样，他也就放心了。同时他也给予了世雅一些祝福，你一定会觉醒不错的天赋的。提起天赋，在那场比赛过后，众人的目光再次转移到了世雅身上。一旦他觉醒了那个 F 级天赋，那么他将陷入无尽的谩骂之中。为此男人暗暗下定决心，他需要暂时阻止别人靠近他，尤其是那些记者们。另一边，金希珠早已安排好了记者，在世雅觉醒天赋那天对他进行采访。就连金毛都认为他心机很重。不过你为什么这么讨厌他呢？因为如果没有战网的出现，世雅根本就没资格和他站在一起。要是他觉醒了个垃圾的天赋，那可真是个天大的笑话呀。不过你真的有办法在比赛中战胜盛志涵吗？开什么玩笑，那种家伙我根本就没放在眼里。父亲是觉醒3S 级天赋的最强剑王，而他觉醒的却是最垃圾的 F 级天赋。如今距离世雅觉醒天赋只剩下14小时，此刻金希珠正请求着世雅，希望他能够在获得天赋时接受采访，但世雅却是一口回绝了他。虽然金希珠对此表示这一切都是为了他好，可世雅却不愿与他过多纠缠，随后便转身离开了这里。而此刻的他终于露出了原本的面目，即使世雅不愿进行采访，他也早就想好了应对的办法。今晚就是世雅天赋觉醒的时刻了，如果觉醒的是 F 级天赋，那该多么有趣啊！与此同时，此刻的世雅陷入了沉思，因为至今为止他忍受了很多。其实他早就知道了金希珠的真实面目。某一天，他无意中听到了金希珠等人之间的谈话。金希珠之所以靠近他是有原因的，他只不过是想在世雅绝望的时候，再落井下石一番。如果他获得的是 F 级天赋，那一定会成为非常有趣的事情。而在得知他的真实面目之后，世雅也只是震惊了一回，随后便转为了阵阵不安，因为他很是害怕自己真的会获得 F 级别的天赋。为此，在获得天赋的仪式过程中，他不断恳求着，无论是什么天赋都行，只要不是 F 级，他希望可以获得一个不错的天赋。然而当一阵红光闪过之后，面前的一幕却让他睁大了双眼。没错，他获得的是 F 级天赋，大器晚成。这下真的一切都结束了。
时间回到世雅获得天赋前5小时，此刻的男人正朝着天赋馆赶去，而为了不让任何人打扰到世雅，于是他动用所有的关系，疏散了整个学校的人员以及那些记者们，甚至安排高层人员进行戒备。毕竟高层也对世雅获得天赋一事感到非常担心，看起来我又欠下你一份人情了。随后他便被安排在了馆外进行守候。虽然他也非常担心世雅，但目前他能做的就只剩下守护好她了。而同时他也希望面前这个礼物能给世雅带来些许的安慰。时间很快就来到了世雅获得天赋的前5分钟，此刻金希珠正带着记者过来进行采访，而盛志涵很是意外，他们究竟是怎么进来这里的？当然是受到了认识的人的帮助。随后他光明正大的表明了自己的想法，他今天就是来采访世雅的。但盛志涵却对此表示拒绝。眼瞅着双方互不退让，只见金希珠故作沉思一番，那么这个怎么样？等级27级的盛志涵为了守护侄女而遭到了等级50不明身份的勇士袭击，下一秒只见一击重拳重重地打在了男人的后脑。该死，这家伙到底是谁？男人只是打开了自己的状态窗口，却让世雅感到非常震惊，因为他居然也是 F 级别的天赋，但却展现出了与自身不相符的实力。就在金毛偷袭了盛志涵之后，此刻的他正有些得意忘形，安静地待着别动，他会好好照顾世雅的。闻此，男人当即感到怒不可遏，谁允许你提起他了？下一秒，只见男人一拳重重地砸在了金毛脸上，可似乎并未对他造成太大的伤害，因为他的天赋居然是硬化。与此同时，双方你一拳我一拳地展开了进攻。就在金毛即将挥出全力一击时，只见男人一拳直击他的下颚，随后使用力将他的头发牢牢抓住。不到片刻，金毛便像个小孩似的被提在了空中。你的行为举止就如同恶霸一般，我将会给你带来不可磨灭的回忆，让你牢牢记住这一天的。紧接着，只见男人随手一挥，金毛便被丢在了金希珠面前。而此刻的他见此情景，当即便被吓出了一身冷汗。另一边，虽然获得天赋之后的世雅很是失望，但他很快便振作起来，因为他知道悲伤并不能解决所有的事情，如今是时候该走出天赋馆了。然而望着状态窗口的他很是担忧，毕竟他深知 F 级别的天赋在比赛场上毫无用处。大器晚成，你将在未来发现自己的潜力。这句解释又有着怎样的含义呢？就在走出天赋馆后，他却对眼前的一切感到非常震惊，因为男人正在把玩着金毛的头发，而他很是好奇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与此同时，只见金希珠正朝着男人破口大骂，甚至为此搬出了他爷爷是报社社长的身份。然而男人对此并不在乎，即使他会操纵媒体制造那些假信息，同时以各种方式来让他们身败名裂，可男人都不为之动摇。大不了他们可以离开 H 国，但金希珠可就有所不同了，因为他会为他的行为付出惨痛的代价。伴随着男人小手一挥，只见无数火焰纷纷朝着金希珠飞去。既然你不像是那种会自我反省的家伙，那你就好好牢记这次的经历吧。下一秒，只见一股凶猛无比的火焰朝着他迎面扑来，不到片刻，火光便照耀了整个天赋馆。画面一转，此刻的世雅很是担忧，他害怕金希珠会通过媒体来报复他们，但男人却安慰着他不用担心，毕竟那么大的一个报社不可能因为金希珠的事情而草率行事，而且目前最重要的是，你获得了怎样的天赋？大器晚成，一个 F 级别的天赋，就如同预期的那样。随后只见男人打开了自己的状态窗口，并示意世雅好好观察一番。然而世雅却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因为男人的天赋居然也是 F 级别的。你看看上面的数据，那些都是独特的属性，是需要通过隐藏条件来获取的。如你所见，天赋的等级并不代表着一切，因为你也可以获取隐藏的独特属性，并且在那之前，这个东西将会引导你前进的方向。他觉醒了最垃圾的 F 级天赋，却让男人感到无比震惊，因为在回归之前，他可是世界排名第2的存在。就在我交给世雅一个道具之后，此刻他才发现这个天赋居然还能提升等级。大器晚成，距离下一次提升等级还需参加50次游戏。当前效果，每参与一次游戏属性成长100%。而这个天赋还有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在回归之前，位居世界排名第2的玩家是来自 Z 国的金玉华。他的天赋正是大器晚成，就连盛志涵都觉得难以置信，世界排名第2的天赋居然会让世雅绝望而死。就如同男人预期的那样，透过 A 级眼镜能够看到天赋的真实面貌，而这是男人在世雅觉醒天赋的前一天修好的道具。光是等级能够提升就已经很吓人了，再加上成长率提升100%，这就相当于训练效率比别人提高了2倍。只要有了这个，世雅就能够更快获得男人所说的稀有属性。闻此，世雅当即呆愣在了原地，而盛志涵坚信他一定会成为一名顶级选手。此刻的世雅终于喜极而泣，因为他等这一刻等了太久了。当剑王离开 H 国将他抛弃时，人们都将愤怒倾泻在了他的身上。在经历一切事情之后，世雅变得更加坚强了，她不再是那个被剑王抛弃的女人了，而是一个名为尹世雅的玩家。不过她倒是觉得男人神奇得很，
就好像熟知未来发生的一切似的。既然心情恢复了许多，那么就一起去吃生日大餐吧。为了这顿我可是排了很久的队呢。另一边，此刻的金希珠表现得非常愤怒，因为盛志涵烧光了她的头发和眉毛。就在这时，只见管家带着录像匆匆赶来，而就是这份录像，让他找到了可以发酵的突破口，那便是诗雅的面部表情，一副随时都会哭出来的表情，很适合写文章。看起来他应该是获得了 F 级别的天赋，接下来他将会好好报复他们。另一边，许久不见的金色流光正陷入了沉思，因为没有被盛志涵选中而感到非常空虚。无论是那个法师还是那3位队员，从始至终，金色流光都在帮助着盛志涵扫除一切障碍，所以他认为自己注定应该成为盛志涵的经纪人。为此，他希望男人可以看一看他的纸条。与此同时，男人正在进行着比赛。只见他3下5除2的功夫，就将成群的怪物瞬间斩杀，而一旁的队员正观望着一切。伴随着一道闪电直击而下，本场游戏结束，盛志涵获得了第1的成绩。就在这时，男人的等级提升到了25，如今的他可以参加白银升级战了。常年位居第1的他获得了青铜统治者的称号，并入选了青铜联赛全球100强。而在8月25号那天，将开启全球100强大战。在全球100强大战当中，只需参加比赛就能够得到晋升白银的资格。而100强大战有一个特别之处，那便是战斗制只剩下1人，晋升之战就是一场生存斗争，直到剩下1人比赛才会结束，是一个决定谁才是排名第1的舞台。而盛志涵望着面前的名单陷入了沉思。M 国第1的选手巴伦威廉姆斯，就连男人也没有想到，居然会这么快就碰上这家伙，这下可真是糟糕透了，因为他从来就没战胜过巴伦。他不过是打通了3个丹田，却被星座武神取消了继承资格，并剥夺了他的一切天赋。而盛志涵之所以能够进入前100名的决定性因素，是因为他掌握了独特的力属性。当然，武力也是一种独特的属性，但在解锁无名神功之前，他也仅仅只是力量、耐力以及速度的组合。而力是一种超越现实的力量，例如绝对领域、强化魔力以及强化念力等等。可即便如此，它也存在着体重级别上的差异。巴伦所使用的力在层次上有所不同，力是魔力和神力构成正比的独特属性，而巴伦生来就拥有强大的魔力，所以他至少拥有比盛志涵高出2倍的力。就算男人的念力再强，可在绝对力量面前根本毫无作用，因为巴伦仅凭力属性就稳居世界第1的排名，而他并不是靠运气才守住了这个位置。毕竟他在青铜时期就已拥有钻石级别的魔力文明，与他正面对抗无异于自取灭亡。为此，他必须尽快解锁无名神功。画面一转，男人望着面前的窗口信息陷入了沉思。此刻的他有些难以置信，毕竟这与印象中的他相差太远了。就在这时，只见一通电话响起，居然是李海岩吗？而他开口便向男人索要下一次比赛的比分，这可把男人整不会了。另一边，两人正交谈起此事，而此刻的李海岩表现得有些慌张，因为盛志涵也进入了全球100强，并且 M 国的巴伦也会参加这场比赛。但盛志涵却让李海岩买他第1，可毕竟是那个无比强大的巴伦，所以李海岩并不太看好男人。虽然盛志涵精准预测了之前的比分，但综合考虑下，他还是认为选择巴伦会更加稳妥。不过你最近训练的怎么样了？此刻的他正想着向李海岩汇报成果。画面一转，此刻的男人正深吸一口气，紧接着便将武力值提升到了30，所有条件都已经达成。接下来他将掌握无名神功，伴随着流浪者之眼的发动，下一秒星座流浪武神便赫然出现在他面前。虽然他什么都无法看见，但他能感觉得到这与上次一模一样。我们终于又见面了。紧接着他便承认了男人是他的继承者，随后只见无数能量缓缓朝着男人汇聚。接受技能无名神功。通常来说，星座会在这时提出自己的条件，但流浪武神并没那么做。正当他以为事情会顺利发展下去时，只见前方传来一声警告。流浪武神皱起了眉头，由于男人已经打通了3个丹田，所以武神对他产生了警惕。下一秒，他当即便取消了对无名神功的传承，紧接着转身便回到了自己的轨迹。而此刻的男人还没意识到发生了什么，可当他看到自己的状态窗口时，却表现出了一脸的难以置信。此前位居世界排名第7的盛志涵，面对即将开启的100强大赛，他的天赋居然全都消失了。他只是出现在了100强争霸赛上，却让男人感到无比震惊，因为这是上一世中从未发生过的。就在盛志涵失去天赋之后不久，此刻诗雅一脸轻松地站在男人面前，而他刚刚办好了退学手续，这下他终于感到浑身轻松了不少。这是他在觉醒天赋之后所做出的决定，毕竟诗雅已经决定好接受男人的训练，所以也就没有理由继续待在学院。眼下总算是解决了诗雅的问题，可男人自身的问题该怎么办呢？毕竟明天就要开启100强大赛了，但他却弄丢了流浪者之眼，而且更糟糕的是没能完全继承无名神功。此刻的他只感觉心烦意乱，一旁的诗雅似乎察觉出了他不太对劲，难道是因为100强大赛吗？的确，不过他更担心自己发生改变的未来。就在这时，只见诗雅鼓励着男人：“你一定会赢下比赛的。”
毕竟你总能想到解决问题的办法。与此同时，男人的左眼一阵痛感袭来，该死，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画面一转，此刻的盛志涵总感觉自己的左眼不太对劲，于是他便尝试着使用力将其消除。下一秒，只见无数道力将晶体瞬间摧毁，紧接着一股强烈的痛感袭来。与此同时，前方传来提示，你已消除流浪武神的痕迹，玩家盛志涵完全从星座的统治中解放。就在男人还没搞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时，只见前方再次响起提示，从现在开始，你可以获得其他星座的支持。这是什么意思？难道这代表着武神一直都在阻止我得到其他星座的力量吗？该死，原本我还以为没有条件是因为他无私奉献呢，原来他一直寄生在我体内。随后，只见武神突然便销声匿迹了，而男人非常不解，区区一个武神难道还会怕一位青铜玩家吗？虽然男人对此非常疑惑，但不管怎样，如今武神的力量已经不能使用了，不过他刚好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去寻找其他的星座。而就在这时，前方恰好出现了一项任务，史诗级别任务，寻找并挑衅影子女王，奖励5万成就点数，以及星座影子女王的兴趣。不过眼下最重要的还是明天的比赛，毕竟他要填补武神力量遗留下来的空缺，而他刚好有了一个主意。画面一转，青铜百强争霸比赛正式拉开了帷幕，游戏将会持续到只剩下1名玩家，而男人一上场就成为了众人的目标。伴随着比赛正式开始，只见众人当即便对其发起了围攻，而男人则是不慌不忙，仅仅一击便将两人瞬间击杀。面对敌人猛烈的攻势，他当即选择将其抵挡下来。与此同时，一颗紫色火焰朝着他迎面扑来，而男人只是微微挥动右手，下一秒便将火焰推向了一旁的敌人，紧接着俯身冲向法师。面对法师的多重火焰魔法，只见男人挥出重重一拳将其瞬间击飞。除开巴伦不谈，这些家伙的实力基本上都差不多。正当他想着慢慢解决这些敌人时，只见一柄利刃赫然出现在他眼前，一瞬间，男人当即使用双手抵挡下来，而他对此很是震惊，因为面前之人正是梅花剑李佳莹。可他为何会出现在这呢？他只是出现在了百强争霸赛上，却把男人吓了一跳，因为这意味着未来已经发生了改变，而且他似乎变强了许多。面对林佳音的突然出现，此刻男人表现得无比震惊。当初太空联盟出现之后，战败便意味着死亡，而男人深刻记得东北亚决赛中的最后一场，倔国派出了剑王尹世珍参加比赛，然而 H 国的选手却因为害怕死亡，所以全都拒绝了参赛。于是作为下一任剑王候选人的他，便独自承担起了这份责任。梅花剑林佳音，但令男人感到奇怪的是，这家伙应该从未进过前100名才对，为何他会出现在这种地方呢？难道是未来发生了改变吗？就在这时，男人及时挡下了他的进攻，紧接着使出闪天雷步直击他的面门，当场将他震飞数十米远。与此同时，男人挥动着长矛朝着林佳音攻去，但却被其躲闪开来。而男人很是震惊，这家伙的实力原本有这么强吗？面对林佳音招招致命的进攻，此刻的他才意识到，这家伙的确成长了许多，减少了不必要的动作，加重了每一次的挥砍，并且步伐变得更加的轻快。而他很是好奇，在没见到他的那段时间里，他到底发生了什么？时间回到先前，此刻他向李海岩告知，自己进入了青铜联赛中的前100名，而他希望李海岩可以帮他更换一下设备。虽然他不想承认是设备影响了他的实力，但经过无数次的训练之后得出，这把剑对于他来说太重了。而李海岩则是非常不解，这种事情为什么要到现在才说？没想到一把破剑居然会影响你的实力。于是李海岩当即便为他寻找一把合适的宝剑，争取在下一次比赛中展现出他的全部实力。而李海岩坚信，只要他下定决心，就一定能够战胜盛志涵，毕竟他可是 H 国中的后起之秀，他只需要证明自己的实力就行了。就让我们在百强争霸赛上好好表现一番吧。时间回到现在，面对盛志涵如此猛烈的进攻，此刻的他意识到自己的实力远不及盛志涵一半。按照目前的情况来看，他根本没有可能战胜盛志涵。而他也看穿了林佳音的内心，但他不知道为何他会做到如此地步。毕竟他只要去挑战那些弱小的家伙，他一定能够存活很久。就在这时，只见他开口喃喃道，他知道现在的自己根本赢不了盛志涵，也许以后也赢不了，但如果就此放弃的话，那么一切就都结束了。既然他不能超越盛志涵，那他就会拼尽全力跟在他的身后。的确，他就是这样的家伙，明知道不能赢，却还是会选择一直战斗下去。前世的他死在了剑王手上，但这一次他却进入了青铜百强。盛志涵很是好奇，他的回归能否改变他的未来，而他很早之前就想好了，在他的队伍里需要林佳音这样的人才。与此同时，林佳音当即使出了秘技梅花风暴，下一秒，无数人影朝他攻去。只见盛志涵缓缓抬起右手，虽然他还不是很适应这把长矛，不过他记得有一招非常适合现在的情况，3才5学弟横扫千军。
他不过是挡下了火焰魔法的进攻，却让世界排名第1的巴伦感到无比震惊，因为他所使用的正是巴伦独有的力。就在盛智寒使出一招横扫千军之后，此刻烂国排名第3的小克拉克带领着众人在百强争霸赛上找到了巴伦，而他们想要趁着这次机会拿下他。不过巴伦却并不将他们放在眼里，随后更是甩手挑衅他们：“不如你们一起上吧！”下一秒，只见众人猛然朝着巴伦发起了进攻，而他却仅是抬手之间，便将小克拉克吸附在了手中。紧接着，一股红色能量瞬间击退了身后的众人。面对两人的偷袭，只见他挥手间便将他们瞬间击杀。此刻的他已然沉浸在战斗的喜悦当中。就在这时，一旁盛智寒的动静却引起了他的注意。这时的他意识到，盛智寒绝非等闲之辈，就像回归之前经历的那样。片刻之后，巴伦来到了男人身前。“难道你就是传闻中的盛智寒吗？”就在两人交谈之际，只见巴伦抬手间便出手偷袭了男人，但却被他轻松躲闪开来。紧接着使出闪天雷步，朝着巴伦发起了反击。然而他却漂浮在空中，躲过了这次进攻。望着即将落下的魔法攻击，只见盛智寒顶着压力朝着他发起了进攻，但却被其轻松闪躲。与此同时，巴伦当即对此做出了反击，强大的力量瞬间便将男人击倒在地。但这并未结束，只见天空中赫然出现许多魔法阵，伴随着他抬手一挥，下一秒，无数火焰径直击打在了众人身上。一瞬间，整个赛场就如同炼狱一般。正当他为此沾沾自喜时，只见男人使出一招横扫千军，当场便将所有人瞬间击杀。此刻盛智寒的排名已然来到了第1，而这时的巴伦则感到无比震惊，因为盛智寒居然在他的火焰之下毫发无损，准确来说，应该是火焰无法触碰到他。此刻他才意识到，难道这家伙也会使用力吗？当然，男人对此表示肯定，但巴伦却认为这根本就不可能发生，毕竟只有拥有2个职业的他才能拥有这股力量，而男人则对此做出解释：“那也只是你认为的而已。”在他亲手拿到这股力量之后，他才发现巴伦根本就不会使用这股力量。闻此，巴伦当即勃然大怒，只见无数魔力从他体内瞬间爆发，而他打算用这一击解决掉盛智寒，但男人却表现得一脸从容，随后缓缓从口袋中掏出一颗水晶，这是他在昨天意外想起的道具。水晶碎片能够赋予玩家1回合神圣的祝福，伴随着男人的使用，只见他的所有属性瞬间增加了50%。接下来就让我们决一死战吧。